神风城幕府灵堂。3年了，杀父之仇，穆天未曾有半刻遗忘。穆天跪在密密麻麻的灵位前，双瞳怒焰狂烧。3年前，唐北明灭他满门，废他元脉。为了复仇，他在这破败灵堂里日夜背负1000斤重的九幽玄铁，忍受玄针入骨之痛，整整3年。穆天哥哥，擦擦汗吧。洛熙轻步走近，细心地为他拭去额头的冷汗。她是洛家2小姐，也是这3年来唯一没把她当成废物的人。砰！院门被狂力轰碎，梁家3少爷梁子兴带着恶仆闯入，将一张婚书甩在穆天脸上。洛家要与梁家联姻，洛子雨很快就是我大哥的女人了，签了她滚出神风城。洛子雨想退婚，让他自己来。给脸不要脸，给我砸！他甚至一脚踩碎了穆天父亲穆星辰的灵位。你该死！轰的一声，99块九幽玄铁轰然迸飞，深扎入骨的玄针脱体而出。穆天原本枯竭的9道元脉如苍龙觉醒，磅礴的力量瞬间充盈全身。他身形如电，瞬间扣住梁子兴的脖子。砰！砰！穆天的拳头如雨点般落下，每一拳都带着3年的隐忍。梁子兴甚至来不及惨叫，整张脸就被砸成了肉泥。穆天哥哥，希儿，别怕。片刻后，洛府门前，穆大废物也敢登门。护卫洛成伸手欲拦，却被穆天反手扣住手腕，咔嚓一声，骨骼碎裂。穆天无视惨叫，径直踏入洛家大堂。堂内，洛家家主洛雄山正与一名白衣男子交谈。穆天将撕碎的婚书置于地。洛雄山，洛子雨的婚，我退了。你说什么？但我今日要向洛熙提亲，这就是聘礼。好，我答应。家主，梁家2爷梁昭带人包围了洛府，家丁惊恐报信。洛雄山，交出杀我侄儿的凶手！梁昭通元5重的铁拳直逼穆天面门，穆天横臂应接，被震退3步。死！梁昭欲再下杀手，却被一股恐怖的气浪震退。苍龙学院白长生在此，穆天，我保了。白长生亮出苍龙学院身份强保穆天，梁家被迫退去。穆天，10天后的选拔赛，你绝活不成？杀我之前，梁家若敢踏入幕府半步，我必灭你满门。穆天随后入住洛府僻静小院，他惊觉体内元脉进化为龙形，且布满玄奥原纹。神识沉入深处，他震撼地看到9条如山岳般的巨龙锁于虚空。冰棺中一名绝美女子睁眼轻唤，龙皇，刹那间地魂圣印灌顶，穆天通晓5道6道，觉醒洪荒古武9龙御天诀。他当即闭关，忍受剧痛冲破关隘，解封了第1道冰仪龙印。丧家犬，趴下舔着吃。白长生见状，愈发欣赏穆天的乾隆之才，赠予5诀，并叮嘱洛雄山全力供养。在我眼中，你才是最好的。脏手拿开！拿开！洛元奇仗着通元4重修为，施展烈火掌，直取穆天面门。穆天不闪不避，掌心冰衣龙印瞬间爆发，恐怖寒气如海啸般席卷，顷刻间将方圆100米化作冰窖，连同洛元奇的烈焰一并冻结。3年前我能败你，现在一样能。梁子辰，不过是跳梁小丑罢了。穆天冷笑一声，全然不顾洛元奇的威胁。洛元奇狼狈逃离，穆天却猛地呕出一口鲜血。冰仪龙印的反噬比预想中更狂暴，震得他内腑剧痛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反手扣住洛熙纤细的手腕，神色瞬间巨变。普通武者皆有9道元脉，可洛熙体内竟天生残缺，仅存7脉。
且神魂虚弱如残烛，命火随时可能熄灭。慕天心如刀绞，他看着少女纯净的眼眸，语气坚定的承诺：希儿，我绝不会让你有事。有事。为了稳固洛熙的命火，慕天带他前往神风城唯一的雪氏药庄。刚入大厅，药柜琳琅，药香扑鼻。青衣店员小云原本笑脸相迎，可一见慕天衣着简朴，翻脸比翻书还快。他尖酸刻薄的讥讽道：“穷酸货，降价药都买不起就快滚，别在这儿碍眼。”慕天眼神一寒，随手甩出10枚金币砸在柜台，声音冷彻骨髓：“这钱是赏你的辛苦费，至于这些废药，白送我都嫌脏。”不行。他一眼便看出那些降价药材原力流失殆尽，根本就是害人的垃圾。放肆，竟敢污蔑雪氏药庄！一道苍老而威严的声音炸响，镇殿大师雪大成在众人的簇拥下阴沉走来。他通元9重的威压如大山般压向慕天，指着地面厉声喝道：“跪下认错，老夫饶你一命！”围观群众纷纷附和，阿谀之声不绝于耳。慕天傲然挺立，脊梁如剑，以次充好，草菅人命。你这种狼心狗肺之徒，也配让我跪？雪大成老脸狰狞，抱起出掌，赤红火焰原力焚空而至。慕天不退反进，体内冰衣龙印瞬间激发，寒气透体而出，化作冰晶护盾。砰的一声巨响，火焰崩碎，雪大成竟被震得吐血倒飞，全场死寂。就在药庄护卫准备围杀之际，一名7、8岁的青衣男童雪千明，在白衣剑客凌云的护卫下步入大厅。男童虽幼，威势却如怒狮。他冷冷扫过药柜，稚嫩的声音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：“凌云，查。”少爷，皆是废药。雪家祖训是横针横人，你卖废药草菅人命，自废原卖吧。雪大成面如死灰，在雪家铁律面前，他颤抖着一掌拍碎丹田，血溅当场。雪千明转头看向慕天，眼神复杂。雪家的人有错，自会惩戒，但你打伤他，便是挑衅雪家，接凌云一掌，恩怨勾销。凌云跨步而出，将修为压制在通脉9重，一掌拍出，竟带起金石裂鸣。慕天双目微凝，9道龙脉疯狂运转，倾力对撞，轰！气浪翻涌，药柜震颤。凌云连退3步，虎口崩裂，而慕天如苍松立地，纹丝不动。慕天收掌而立，带着洛熙飘然离去。雪千明望着他的背影，眼神深邃如渊。他断定慕天那一掌竟保留了实力，其实力极限足以令苍龙学院的妖孽汗颜。凌云虽有不甘，却也只能在雪千明结交乾隆的叮嘱下按捺杀意。慕天拉着洛熙刚回到洛府门前，便与梁家2少爷梁子晨狭路相逢。让你多活几天。慕天面无波澜，他深知梁子晨虽隐忍狠辣，但在白长生的震慑下，绝不敢在此时动手。翌日，慕天发现9龙圣脉突破通元境所需的能量远超常人，虽未进阶，力量却已暴涨至7000境。此时，雪千明主仆登门，以药庄药材为酬劳，邀请慕天同往青蟒山寻找火候。入山不久，凌云未向慕天示威，随手一指，便以剑气洞穿2阶元兽玄狼的脖颈。你的剑气灵力有余，雄魂不足，剑心不纯，已成你突破剑意的死结。被戳中痛处的凌云恼羞成怒，自是苦修13年才达剑心8重，对慕天这门外汉的指点嗤之以鼻。既然你自诩天才，那我们便打个赌，半年为限，我的剑道境界必然赶上你。雪千明在一旁听得心惊肉跳，这少年究竟是疯子，还是真有逆天之能？这少年究竟是疯子，还是真有逆天之能？半年内你若达见心境，便算我输。
若你输了，只需说4个字：凌云是猪。凌云暴怒，却被雪千明制止。三人循着动静深入峡谷，正撞见风云学院的陈一山、梁子晨等人合围火候。突然，一头如小山般的赤焰虎破谷而出，瞬间将2名风云弟子踏成肉泥。赤焰虎狂性大发，扑向洛元奇。生死关头，穆天身形如电，强行将其撞开，胸口却被虎爪撕开3道深可见骨的血痕。凌云见状，云风出鞘，剑气纵横，将赤焰虎逼入绝境。不料赤焰虎濒死反扑，喷涌出焚灭万物的赤焰火源。穆天忍痛再开冰夷龙翼，极寒之气瞬间风动100米，赤焰虎当场殒命。众人尚未喘息，陈一山竟卑鄙偷袭，用毒镖重创凌云，要杀雪千明灭口。穆天，给我跪下认错！天也不跪。他强行解封第2道龙印，虚空隐有龙吟震天，一掌轰出，将不可一世的梁子晨瞬间化作人形冰雕。全场死寂，唯有少年凌厉的刀锋目光令在场强者无不胆寒。寒风卷过峡谷，梁子晨化作冰雕的碎裂声在寂静中刺耳惊心。穆天猛地喷出一口污血，身体已摇摇欲坠。陈一山眼中杀机暴涨，正欲趁势补刀，雪千明却突然发出一声凄厉怒吼：“血焰之眸，开！”先天异瞳，这小崽子竟是天赋武者。既然得罪了，那就都去死吧。危急时刻，一道精瘦如柴的身影如鬼魅般掠出，竟单手将穆天强行拉开。那少年约莫15、16岁，左右脸颊分别刻着弩与17，肩头蹲着一只赤红火猴。凌云强忍剧毒积蓄，最后剑气，云风剑芒闪过，陈一山惨叫一声，一条手臂齐肩而断，狼狈遁入密林。青曼珠见势不妙，拖着残躯与洛元奇仓皇而逃。医好他，你们活；医不好，死。众人随他进入石缝深处，只见8岁女孩若儿全身布满脓疮，气息奄奄。这是雪家禁药7日千疮，我必须带她回秦阳医治。17正欲拒绝，谷外马蹄声碎，猎刀门堂主罗通率众杀入。罗通狞笑着摩擦手中血石，17脖颈间的血色咒印瞬间爆发，他痛苦地蜷缩在地，发出野兽般的惨嚎：“卑贱的奴隶也敢反抗！把爆元丹给我！你元脉已碎，这是自杀。”穆天毫不犹豫，仰头吞下禁药，体内元力如洪流决堤，他的双瞳在剧痛中缓缓裂开，竟化作诡异的双瞳人，重瞳现世。黑暗元力瞬间凝聚成狼影扑出，让他们住手！穆天捡了一条命，放手吧。罗通跪地求饶，白长生那冷漠的一声：“滚！”自让猎刀门众人如蒙大赦，仓皇而逃。白长生看向雪千明，叮嘱其莫让雪家主为此烦心，随后安排凌云带若儿回秦阳医治，而17则由他亲自带走。白长生摊开手掌，一株七彩之莲9翼妖花没入凌云体内，瞬间修复了其断裂的元脉。雪千明将代表雪家最高身份的梨花令赠与穆天后告辞。白长生望向穆天，心中震撼不已。穆天竟在数日内将狼叶七杀全炼至小成，此等悟性旷古绝今。回到洛府，洛雄山这老狐狸竟主动归还了穆家祖传的沐风九剑诀。穆天深知实力才是硬道理，他把自己关在小院，没日没夜地练习最基础的刺剑式。5天，几十万次枯燥的挥剑，汗水湿透重衣，直到木剑刺穿木桩那一刻，白长生赞叹道：“这一剑惊世骇俗，你已正式步入剑道。”翌日，穆天带着洛熙、洛元奇抵达火雨城，街道拐角处，城主府3少爷王残正带着恶奴殴打一对爷孙，欲强抢少女冷月儿。众人敢怒不敢言，穆天却冷笑一声：“我看不惯。”
他身形如电，瞬间捏碎一名恶奴脚踝，三拳两脚便将打手全部轰飞。听清楚了，我叫穆天，神风城穆天。洛元奇吓得面如土色，直呼天塌了。穆天将钱袋塞给冷月儿，命其逃生，自己则挺拔如剑，直面王家的怒火。刚入住四方客栈，门外便传来雷霆般的怒喝：“神风城穆天，滚出来受死！”面对雷霆怒喝，穆天跨出客栈，迎面而来的竟是王残与铁塔般的壮汉王武山。王残满脸狰狞，命人拖出奄奄一息的冷月儿爷孙。本少爷就是火雨城的天。王残，你该死！他脚下青石崩碎，挥拳直取王残，却被拥2万斤巨力的王武山稳稳挡下。跪下当狗！在鬼面前，我是更恶的鬼。王武山蒲扇大掌拍落，穆天不退反进，冰移龙印之力汇聚指尖，噗，寒芒闪过，一指穿喉，2万斤巨力的壮汉瞬间倒地毙命。王残吓得瘫软，穆天如拎死狗般将其举起。住手！穆天面无表情，手指发力，咔嚓一声，直接拧断了王残的脖子。王东海目眦欲裂，通神九重气势全开，暴怒一拳轰向穆天。穆天调动龙印之力，正面硬汉，竟只是后退数步，毫发无伤。就在王东海欲下杀手时，白长生飘然而至，随手一挥，便将王东海的气势化为无形。去问问你儿子，听过修罗王吗？你想做风，还是做树？我要做掌控风象的人。翌日，火雨镜5场8大元阵擂台开启，城主之子奇峰剑色起意调戏洛熙，穆天指尖寒气如刃，瞬间划破其面门。剑舞场主齐振东赶来，非但没护短，反而反手给儿子一记响亮耳光，对着白长生躬身赔罪。穆天，那里有100倍重力，我要你在那里站到最后。唐北明，这个名字如烧红的利刃，狠狠刺入穆天心口。他万万没想到，白长生竟知道这个覆灭穆家的幕后黑手。他远比你想的复杂。如果唐北明不是人，而是神呢？就算是神，穆家的血债也必须偿还。此时，劲舞场主齐振东声如雷震，宣布苍龙选拔规则：8座元阵擂台，唯有站到最后者方可入选。天擂台，100倍重力，万斤之压，胜者即为苍龙甲级弟子。人群疯狂涌向擂台，却在踏上台阶的瞬间，纷纷如遭雷击，双脚被重力死死焊住。穆天信步走向天擂，身侧是如铁塔般的流通，背负长剑的秦羽和看似无害的紫衣少女温灵儿。元脉9重的废物也敢登天擂？踏上去容易，想抬脚难如登天。穆天冷笑不语，他双瞳微缩，冰衣龙印流转间，竟看穿了重力元阵的阵纹脉络。他步伐诡异，在阵纹薄弱处虚步连踏，竟在众人的惊呼声中，眨眼间登顶天雷。联手先除掉这个耍手段的异类。穆天，对不起了。绝代昆吾，秦羽长剑出鞘，剑气纵横，流通崩山拳出，重压如山。温灵儿爆发出通神1重的元力，3道狂浪席卷而来。既然动了杀机，那便结束吧。全场死寂，唯有穆天持剑而立，孤傲如神。我认输。3人面色惨白，颓然下台。齐振东颤声宣布胜者名单。当念到昆卫帝擂台17时，人群中突然爆发出一阵恶毒的尖叫。看他的脸，那是奴字，猪狗一样的奴隶也配进苍龙，让他滚下去。万众唾骂中，17如磐石纹丝不动。白长生白衣胜雪，凌空踏步而降，恐怖的威压瞬间让沸腾的劲舞场鸦雀无声。白长生冷冽的目光扫过全场，声音如惊雷炸响。人无分贵贱，只分强弱。觉得他不配，那就上台挑战，赢了上4阶元丹。重赏之下必有勇夫。
4名通元9重的壮汉如饿狼般跃上地擂台，将精瘦的17死死围住。找死！其中一人暴吼出拳，拳锋近2万斤。17面无表情，看都不看，随手一挥，纯粹的肉身力量竟如利剑穿指。闷响声中，那壮汉如断线风筝，直接飞出擂台。全场死寂。17冷冷看向剩下的3人，一起来。3人倾尽全力轰出3道拳影，却像打在磐石上，纹丝不动。17脚下一踏，周身火之涟漪荡开，3道身影齐齐倒飞，一拳震惊4座。观台上的齐振东惊得倒吸冷气。慕天，杀弟之仇，我要你血债血偿。梁子辰脖颈处突然浮现血色图案，烈火之气瞬间将擂台化作熔炉。猎刀咒印，你是水属性武者，强行催动火属咒印，自寻死路。梁子辰陷入癫狂，3道烈焰刀影狂暴压下，慕天心念一动，冰夷龙印瞬间爆发，寒冰狼影竟生生撞碎了火浪。梁子辰咒印耗尽，仍不罢手。强行运转元力，导致体内水火失衡。啊！惨叫声中，梁子辰瘫倒在地，七窍流血而亡。公平一战，咎由自取。17，你们这辈子注定为奴，想翻身只有死。我小妹身上的7日千疮，是你下的？他扫了客人的兴，给点惩罚不过分吧17彻底暴走，自封3道元脉强锁咒印，双拳燃起血焰冲向任晓。任晓铁扇一挥，凌厉刀气竟割裂虚空，在17胸口留下深可见骨的血痕。鬼舞七杀，魔狼吞天。17发出野兽般的嚎叫，无尽火焰化作魔狼怒视而去。任晓冷哼一声，手中铁扇化作黑刀，猎刀苍龙斩，轰然劈下。原文法医，无耻之徒，卑鄙！慕天怒喝一声，身形如电，在任晓中足踏向17头颅的瞬间，一道霜寒剑气破空而至。任晓猝不及防，被震退数步，阴鸷地盯着救人的慕天。你走下擂台，按规矩已经输了。高台之上，白长生冷哼一声，威压如泰山压顶。在这里，我就是规矩，战或者滚，或……任晓脸色惨白，咬牙跃上天擂台。慕天，我要你死！慕天安顿好重伤的17，踏步而上，绝代昆吾寒气暴涨。任晓狂吼一声，猎刀3龙出动，3道雄浑刀影封死退路。慕天双眸微眯，废招！他竟直接引动冰夷龙印，摧枯拉朽般撞碎刀影，一剑将任晓轰飞。慕天并未下杀手，而是目光斜睨地走向惨叫的任晓。你的命是17的，但我先取走一样东西。寒芒一闪，任晓发出撕心裂肺的哀嚎，双骨间鲜血如注，慕天竟当众废了他的根。梁烨见状，吓得瘫软在地，抱着梁子辰的尸体落荒而逃。就在慕天元力耗尽、龙印空虚之时，火羽城主王东海满目猩红冲上台，杀子之仇不得不报。金刚崩拳，金色拳影如烈阳坠地，将慕天重重轰飞，鲜血狂喷。王东海狰狞狂笑，3道拳影再次封喉。生死一刻，慕天体内9道元脉如大河决堤，双瞳竟诡异的一分为二，释放出极致的黑暗气息。白长生瞳孔骤缩，借势突破通元，竟然引动了天劫之力。慕天周身黑暗，原纹缭绕，一剑挥出，黑暗魔爪竟生生捏碎了王东海的权势。王东海惊恐求饶，慕天却如杀神降临，欺压良善。你该死，该死！就在魔爪即将吞噬王东海时，虚空炸裂，一名灰衣老者如狂狮降世，人王9重的威压让全场窒息。住手！王家老祖暴起一掌，
欲将穆天拍成肉泥。白长生身形瞬移，白衣猎猎，随手一翻，便将掌力卸去。穆天趁势剑锋一转，扑哧一声，绝代昆吾彻底洞穿了王东海的胸膛。王家老祖木子欲令，周身元力狂涌如海，老朽今日必取这小畜生性命，鱼死网破。白长生负手而立，眼神中满是蔑视，鱼死网破，区人王，我杀你如土狗。面对狂暴的人，王九重王家老祖，白长生只是轻蔑一笑。既然你找死，那我成全你。他大手虚空一划，空间竟如水波般氤氲扭曲。王家老祖惊恐地发现，周身气势瞬间崩碎，整个人被一只无形巨手死死攥住。白先生饶命！哀求声未落，白长生手掌猛然攥紧，砰的一声，巅峰人王竟在众目睽睽下爆体而亡，化作漫天血雨。就在全场死寂之时，穆天周身黑气狂涌，双瞳化作暗红，脸上布满诡异血纹。杀！生死关头，白长生瞬移而至，指尖轻点击碎剑影，夺下绝代昆吾。然而穆天并未清醒，反而疯狂燃烧血气，杀性更盛。洛西不顾阻拦，冲上天擂台，紧紧抱住癫狂的穆天。穆天哥哥，我是希儿。奇迹般地，那股毁灭气息在少女的怀抱中迅速消减。穆天眼神恢复清明，随即力竭昏迷。3日后，穆天在幕府醒来，白长生面色凝重地告知：你体内的力量与绝代昆吾共鸣，引发了狂暴。而洛西的情况更糟，他天生七脉并非残缺，而是太古4大禁族中天禁太荒的咒印血脉，若不觉醒，活不过1个月。穆天心痛如绞，是要变强寻药。此时，洛元奇慌张冲入小院。大事不好！大秦八皇子秦玄礼来向洛子羽提亲了。秦玄礼嚣张跋扈地闯入穆天居所，看着通元一重的穆天冷嘲热讽：子羽这种真凤，岂是你这阴沟泥鳅能消想的？听说你还向他那个又贱又烂的废人妹妹提亲，你们倒是般配！穆天猛然起身，双眼如冰刃般锁定秦玄礼。你说什么？穆天双眼如冰刃，锁定秦玄礼，那股实质般的杀意让这位大秦皇子如坠冰窟。本皇子说洛西又贱又烂，正好跟你这泥鳅天生一对，轰的一声，穆天胸中怒火彻底炸裂，绝代昆吾感应主人心境，发出一声激越剑吟。穆天，不要冲动。然而已经晚了，穆天身形如电，重剑划破空气。秦玄礼惨叫一声，脸上留下一道深可见骨的剑痕。楚九的话音刚落，田大宝等6个天才少年面面相觑，满脸错愕。苍龙学院的老师竟然公开索贿。君一和冷哼一声，正欲反驳，一道清冷的声音从院外传来：索要不成，改名抢了吗？穆天与白长生并肩走入。楚九见到白长生，先是一惊，随即扬起下巴，露出几分骄纵。白先生，难得你还记得本姑娘。白长生淡然一笑，并未戳穿他大楚九公主的身份，只是看向穆天。穆天目光如冰，直视楚九，一个通元一重的骗子也配当老师？找打！楚九娇喝一声，掌影如电袭向穆天。穆天却立在原地，冰仪龙印瞬间爆发，一股极寒之气如怒涛卷过，咔嚓一声，楚九整个人竟被冻成了一尊人形冰雕，保持着出招的姿势，动弹不得。田大宝等人倒吸一口凉气，这可是通元9重的楚九，在穆天面前竟毫无还手之力。穆天收回寒气，目光扫视全场，语气霸道：白先生有令，以后你们的修炼由我负责，谁不服可以站出来。森寒的建议压得6名天才齐齐低头，连刚脱困的楚九也只能咬牙跺脚：你给我等着！ 3天后，洛府小院，
穆天手中绝代昆吾挥舞，剑道基础9式，已炼至炉火纯青，剑势9重的气息隐隐透出。此时，田大宝匆匆跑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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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匆跑来。洛府大堂内气氛肃杀，精瘦老者钟意涵高坐上位，眼神轻蔑地打量着进门的穆天。你就是那个被废了元脉的穆天，子羽是9天神皇，你是乌颜鸦雀，劝你实际一点，别再有非分之想。穆天冷笑一声，径直坐下。钟先生，如果你是来替洛子羽废话的，那就免了。婚约是我退的，至于非分之想，你是想说像八皇子秦玄礼那样的追求者吗？他已经成了废人。洛家主，我说的对吗？狂妄！八皇子何等身份，岂容你污蔑？事实胜于雄辩。钟先生若是不信，大可一试。臣妻去教教他什么是边军的规矩。洛家演武场，臣妻周身戾气惊人，手中马刀寒光毕露。小子，死在我手里的有102人，你是第103个。他抱起出刀，刀势如饿狼扑食。穆天却连重剑都未拔出，仅凭剑鞘横扫，砰的一声巨响，陈七3万斤的巨力竟被生生震退。用刀，你还不配！穆天反手拔剑，绝代昆吾发出生龙吟，寒霜剑芒瞬间绽放。陈七惨叫一声，手中马刀被震飞，虎口崩裂，鲜血狂喷。钟意涵惊得站起身，满眼不可思议。通元1重怎会有如此战力？穆天收剑而立，不再看那群丧胆的边军少年。大堂内，白长生突然起身，语惊四座：“洛家主，我决定收洛熙为徒。从今往后，谁若动他，便是与我白长生为敌。”洛雄山激动地跪地谢恩。白长生随即抛给穆天一个小瓶，瓶中液体如熔岩般流转，这是苍龙之血，今夜服下，助你突破剑气境。白长生抛出的小瓶中，金色液体如熔岩流转，那是足以让九州疯狂的苍龙之血。龙血力量狂暴，吸收1滴前绝不可服第2滴，否则五体必崩。穆天郑重接过，回到小院，当即盘膝而坐。一滴龙血入口，如同江河决堤般的狂力瞬间在体内炸开，撕裂般的剧痛让穆天面容狰狞，全身骨骼噼啪作响。他死死咬牙，任由血气将自己笼罩。不知过了多久，9道元脉齐齐一震，屏障轰然破碎。通元2重，元脉竟比此前粗壮了数倍。次日清晨，神风城外，一只一展几10米的4阶元兽铁嘴玄鹰遮天蔽日而降。一群土包子！带队的灰衣青年沈川对白长生毕恭毕敬。白长生将洛熙托付给穆天后，先行离去。众人登上玄鹰脊背，直冲云霄。滚去边上待着！滚！宋郎大怒出手，却被楚清霄一脚踢飞，后背血肉模糊。里门走狗王琦见状，亲自下场。他以通神9重修为强压楚清霄，惊涛掌势化作暗流。楚清霄因体内暗力受限，嘴角溢血落了下风。沈川遇英雄救美，却也被王琦的水木双属性奇招击溃。王琦，你的惊涛掌只是假象，水生木才是你的杀招，但在我面前不堪一击。王琦恼羞成怒，催动最强木刺破空袭来。穆天体内天焰龙印轰然松动，炽烈火焰凝成狼影，一拳轰出。砰！王琦连反应的机会都没有，便化作一道火焰轨迹倒飞而出。火焰狼影散去，王琦焦黑如炭，眼中只剩惊惧。穆天淡然收拳，天焰龙印的力量让他足以跨阶碾压。田大宝见状，程宇连珠地大拍马屁，穆天却无心嬉闹，带着楚清霄走到玄鹰边缘。楚清霄美眸冷肃，直言怀疑穆天的身份。穆天望向远空，声音低沉，却透着穿透云层的孤傲。
九姑娘，生在泥里的未必就是烂鱼河虾，即便井底之蛙，只要心向天空，也必有翱翔九霄之日。这份气魄让楚清霄心神俱颤，选择了相信。此时，沈川代表方门，王琦代表李门，竟齐齐抛出橄榄枝。王琦甚至不惜拿出李门龙节令，许诺龙司之位，更直言欠穆天一条命。让我加入可以，除非你们龙首让位。我欲自立龙节，名为天阁。王琦，这是我给你唯一的机会。入我天阁，做我龙司，你可敢赌？拜见龙首。我也要加入，自封龙司。穆天随后收编田大宝及君义和等5名天才，在万米高空正式定名天阁。更令人震撼的是，穆天竟当众宣布让毫无修为的洛熙担任副龙首。他轻抚洛熙的头，语气不容置疑：“就凭她是我穆天的未婚妻，就凭她是白先生的亲传弟子，见洛熙如见我。”半日后，铁嘴玄鹰俯冲而下，雄伟的秦阳皇城如巨兽横卧。抵达苍龙学院广场后，王琦须回李门了断恩怨。穆天冷冷叮嘱：“3日后找我，我助你突破人王。若李门敢为难你，便是自掘坟墓。”话音刚落，几名灰衣青年面色阴沉地拦住了去路。为首的矮小青年方力阴鸷地扫过洛熙和楚清霄，眼中邪念毕露，不想惹麻烦，就把东西交出来，男的滚，女的留下。呀，田大宝嘿嘿一笑：“老大，他们这是要劫财又劫色啊！”穆天目光骤冷，一步踏出，寒气如潮。那我要是想惹麻烦呢？一名灰衣青年怒吼着挥拳砸来，穆天看都不看，大手如铁钳般死死扣住对方拳头，猛然一拧，咔嚓一声，刺耳巨响，那人的整条胳膊被拧成了麻花，骨骼碎裂声伴随着杀猪般的惨嚎响彻广场。你敢动方门的人？迎接他的是穆天连环10几记响亮的耳光，直打得方力连骨毕现，满地找牙。穆天踩在方力胸口，嘴角勾起冷笑：“把你们身上的东西全交出来，要我亲自动手吗？”方力等人在冰封般的威压下战战惊变，交出了100多文钱和大量原药。穆天拍了拍田大宝的肚子：“胖子，以后你就是天阁财堂堂主，收好。”众人来到入院窗口，发现令牌上刻着从未听闻的龙字。负责办理的龙血部弟子陈平态度傲慢，却在此时，国柱方家少爷方令辉在众家丁簇拥下横冲直撞而来。陈平冷脸喝令其排队。方令辉阴毒一笑：“本少二哥是方门副龙首，在苍龙学院，我就是规矩。4名通神武者齐出，陈平瞬间被重创吐血。”楚清霄美眸含怒，闪身挡在陈平面前。什么方家袁家，在本姑娘眼里狗屁不是。他双掌雷霆狂涌，化作白芒袭向方令辉，却因体内那股诡异暗力突然反冲，娇躯一颤，喷出一口鲜血。方令辉贪婪地盯着楚清霄：“极品，你很快就是本少的第9个女人了。”穆天冷立原地，周身双华流转，绝代昆吾在虚空中轻轻一点，凛冽寒气如流星划过。方令辉尚未来得及反应，肩膀便被刺出一个血洞，鲜血染红半身，给我杀了他！方令辉歇斯底里地怒吼。就在4名通神武者欲动手的刹那，一道白衣鬼面身影翩然落下，指尖轻弹，4股气劲瞬息废掉方家武者的元脉。龙刺，安如意。白衣女子声音空灵，却冷彻骨髓。她指尖再动，方令辉的右眼球竟当场爆裂开来。安如意无视方令辉的惨叫，冷冷看向穆天：“白先生让我来的，跟我走。龙刺从来只欺负别人，不会被别人欺负。”众人穿过幽深小径，抵达偏僻的小院。安如意立于中央，蓝色双瞳幽深如海。从现在起，你们在学院的一切由我负责。记住，龙刺是苍龙第10部，不需要弱者。
安如意将众人带回龙寺小院，蓝色双瞳扫过慕天，冷冷叮嘱：“平时没事不要出去，龙刺不需要弱者。绝代昆吾在你手上。”慕天递出黑剑，安如意指尖触碰的瞬间，竟如遭雷击，手掌浮现诡异黑印。这柄剑杀了我的父亲，它是你父亲慕星辰的佩剑，你要好好保管，莫让民风蒙尘。分别前，安如意感叹慕天是块能激起万丈惊涛的顽石。老大，有人找你。走出院门的竟是雪千明与凌云。雪千明此行是为了邀请慕天加入雪家支持的千乐团，却得知慕天已自创天阁。苍龙格局百年未变，你想凭一己之力搅动风云，简直狂妄！狂妄！带你去苍龙之脊，若你能引动6道苍龙之银，千乐团便做天阁最坚定的支持者。三人穿过幽深山洞，抵达千丈光滑的苍龙剑壁。一名半人半树的诡异老者玄冥氏突然现身，他竟识破了雪千明的来历，更直言慕天拥有不亚于上古剑圣的天赋。凌云不服，率先出手，风云13剑倾力一击，引动3道龙吟，震动学院高层。轮到慕天时，他深吸一口气，周身气势暴涨。你竟然直接凝聚了剑气，此为浩然剑气。绝代昆吾轰然入壁，刹那间，山崩海啸般的剑意狂浪席卷天地，那股龙吟之声，竟隐隐透出毁天灭地之味。绝代昆吾轰然入壁，刹那间，山崩海啸般的剑意狂浪席卷天地。虚空之中，第1道激越龙吟响彻云霄，紧接着是第2道、第3道。龙吟如惊雷破空，直抵神魂深处。苍龙院长南宫启与独孤一风惊得从院庭中暴起，两人死死盯着苍龙之脊的方向，眼中尽是骇然。第5道了，那是上古巅峰剑者的记录。然而龙吟未绝，第6、第7、第8道接连炸响，直到第9道龙吟如万天之雷轰然降临，天地归于死寂。苍龙9吟，此子必成9州人皇。前辈以此力续命，我若取之，你必死。下山途中，慕天突闻密林中传来惨叫，只见3名方门恶徒正欲凌辱新弟子林晶晶。慕天眼中杀机暴涨，浩然剑气瞬息，削断一人手臂。我哥是方门石虎，你敢动我？今天天王老子也救不了你。他撤去原力，单凭4万斤肉身，神力一拳轰碎李云浩面门，随即又生生捏断另一人的脖子。杀同门是重罪，你疯了！武道若无侠理，与畜生何异？苍龙学院乌烟瘴气，该变一变了。他命幸存的李朝背上尸体，相约明日行堂对峙，誓要以一己之力撞碎这弱肉强食的腐朽法则。这踏碎腐朽法则的脚步声，在行堂门前惊起了一片肃杀之气。凶手是谁？滚出来受死！云通大哥就是他，慕天杀了云浩。畜生行径，人人得而诛之。我来了，你待如何？区通元3重也敢狂妄！慕天小心！砰的一声巨响，烈焰狂虎撞在冰盾上，瞬间溃散。慕天稳如磐石，反手一记剑气横扫，在李云通脸上留下一道深可见骨的血痕。区通神9重，还不配让我拔剑？残害同门还敢在行堂撒野，跪下！行堂长老不问是非，只知仗势欺人，这样的行堂不要也罢。证据确凿，死！老孟，你这老脸是真不打算要了？韩九河，你竟敢坏我好事！他疯狂催动元力，却见韩九河面色陡然一沉，凌空点出一指，东皇一指，虚空仿佛被这一指撕裂，灵力气劲瞬间贯穿孟启良的护体元气，将其半张脸轰得血肉横飞。修罗王的绝技，你竟然是龙刺的人！
滚！滚！白先生没看错人，龙次欢迎你。穆天大人，求佑救救我哥王琦，他快被方门的人打死了。王琼凄厉的哭喊让穆天目光陡然一沉，得知王琦因退出里门被扣为叛徒，命在旦夕，他没有丝毫犹豫，安顿好韩九和后直奔里门。此时的里门大堂阴森压抑，里门龙首李乾坤高坐龙首椅，脚下是血肉模糊已被打了30荆棘棒的王琦。穆天是我选择的路，我死而无怨。我来了。李乾坤看着仅有通元3成的穆天，冷笑连连，释放出人王境的恐怖威压，企图让其下跪。不料穆天脊梁如山，仅退一步便稳住身形。危急时刻，安如意如鬼魅般降临，地灵境的强悍气息瞬间镇压全场，逼得李乾坤不得不收敛杀机。想带走王琦，按门规过3关，第1关剩下的70荆棘棒，你替他受。我替他受了。沉重的荆棘棒带着剧毒和倒刺疯狂落下，每一棒都带起飞溅的血肉。穆天额头青筋暴起，汗如雨下，却硬是咬碎钢牙，自始至终未发一声。70棒打完，穆天竟在众人惊骇的目光中摇晃着站起，脊梁挺得笔直。沐风九剑，雪眼孤城浪惊尘。刹那间，大唐寒气封喉，漫天飞雪中，一道冰雪剑影将李继辉直接轰飞，5脏6腑尽数冻结。苍龙之血，够了吗？看着李乾坤贪婪的嘴脸，穆天带着王琦转身离去，而他不知道，李乾坤已在他身后布下了苍龙狩猎的必死毒计。洛熙今天去见了一个人，你的熟人洛子宇。洛子宇这个名字让穆天心头一颤，3年的恩怨虽已平静，但提起此事仍有不忿。安如意神色平静的告诫：不管怎样，她都是洛熙的姐姐，且深受钟意涵看重。穆天深吸一口气，压下思绪。翌日清晨，穆天推门来到院中，发现君逸和脸带血痕。去修炼室。两人来到聚元镇广场，这里元气如雾，分为5层。穆天正欲拉着君逸和前往元气最浓的那层，几名蓝衣青年却嚣张地围了上来。滚出修炼场！他脸上的伤是你们打的？天阁龙首，我看是水浅王八多。穆天不再废话，随手一拳将通神异虫的王峰轰飞，拳头血肉模糊。另一名王门弟子动用神门之力袭来，穆天冷哼一声，拳风寒意狂涌，竟生生轰碎了对方的神门。穆天如临小鸡般提走剩下2人，直接捏断其脊骨。我不是恶人，但必要时会比你更恶。就在穆天进入修炼室冲击通元5重时，外头炸开了锅。绰号雷火夜叉的雷千月回归，发现专用修炼室被占，暴怒之下竟锁喉君逸和。穆天破门而出，绝代坤无瞬间出鞘。雷千月雷火双属性全开，雷霆火球如莲花绽放，焚杀之气笼罩全场。雪眼孤城浪惊尘。冰衣龙影化作冰龙破空，伴随惊天龙吟，与雷火正面硬汉。气浪炸裂中，雷千月竟被震退3步。穆天，你够强！从今往后，这修炼室有你一半。君逸和是天阁的人，你伤了他，这笔账得算回来。雷千月面对穆天的质问，竟当众低头。对不起。这一声道歉惊掉了一地眼球，堂堂雷火夜叉竟向无名小卒认错。穆天淡然一笑，正欲带君逸和离开，王峰却领着王家7少王凡嚣张截杀。王凡阴冷地要求穆天自断4肢，穆天却侧头看向雷千月：你不是想做朋友吗？现在我有麻烦了。雷千月心领神会，像拎小鸡般扣住王凡的脖子，在对方惊恐的哭腔中将其100米开外。雷千月得知穆天来自龙刺部，更是兴奋地直呼穆师兄。原来他最崇拜的正是鬼面阎王安如意。3人行至煞气冲天的修罗场外，
撞见了正处理尸体的方令辉。穆天在尸堆中赫然发现了陈平和边军少年陈七等人的身影。陈平死状极惨，显然生前受尽凌辱。方令辉仗着方门背景威胁，穆天却一脚将其头颅踩进土里。畜生，杀你都嫌脏手！此时，本该死去的陈七竟满身戾气地爬起，抱着姐姐的尸体发出泣血哀鸣，立时途径方家后步入修罗场深处。穆天并未阻拦，而是随手弹出数道剑气，瞬间废掉剩下几名方家子弟的元脉。滚回去告诉方门，人是我穆天杀的，随时恭候报复。报复！雷千月被穆天的霸气折服，单膝跪地。请让雷某陪你一起走。穆天将其扶起。从今日起，你便是天阁龙司。回到小院，安如意带来白长生的嘱托，要求穆天夺取3日后的苍龙狩猎新人王，并告知洛西命火将息的噩耗。穆天心中悲痛，翌日前往藏武阁寻药理线索，却遭守门八字胡百般刁难。八字胡不仅扣押令牌，还出言羞辱。穆天目光骤冷，周身寒意绽放。让你排队就排队，废什么话？八字胡暴喝出手，穆天却已动了真火。八飘飘那通神五重的元力如惊涛般压来，穆天却稳如磐石，冷笑一声，步履踏出，刺骨寒霜竟直接将对方震飞数米。区区通神五重也想压我？这时，一道嚣张的清场令响起：所有人闪开，童少要进阁。只见8岁的雪千童在随从簇拥下傲慢走来。童少请。穆天纹丝不动。我先来的。雪千童眉头微皱，随从雪人冷哼一声，不识抬举，挥爪抓向穆天，指尖寒气堪比通神9重。敬酒不吃罚酒。他周身爆发地阶5绝9霄煞寒，空气瞬间凝霜。穆天嘴角勾起冷冽，龙印震颤，反手挥出一道冰刃。记住了，这里是苍龙学院，不是雪家。穆天无视雪千童猩红的目光，径直踏入藏武阁。他本欲上7层寻药，却因龙点不足被拦。穆天，上来吧。一道神魂传音在脑中炸响。小白说找了个能撼动9州的人，我信了。去龙气部找钟意涵，那小子钻研这个。刚到山门，便被2名青衣弟子拦住。龙气重地，闲人免进。穆天不愿纠缠，搬出韩九河的名号，对方却变本加厉，伸手便推。穆天肩头微沉，反震之力让对方如撞铁板。打伤我龙气部弟子，还想走？人群散开，背负2米长刀霸悬的黄衣少年冷森踏步而出。想见我师尊，先接我一刀。剑鸣未绝，穆天已然跨步而出，绝代昆吾掠起一抹霜华，直取冷森面门。既然你执意要做跳梁小丑，那我就成全你。冷森暴喝一声，霸悬重刀如山岳劈下，狂暴刀气震碎青石。吭，刀剑相撞，穆天被震退数步，虎口发麻，心中暗惊：这冷森通神3重，爆发力竟有6万斤之巨。狂刀诀猛虎啸天，沐风9剑雪眼孤城浪惊尘。冷森连惨叫都未发出，便被冻成一座冰雕。这就是龙气部的荣耀，依他糊涂。穆天收剑而立，轻蔑地看着破冰而出的冷森。够了，技不如人，还不退下？钟先生，穆天是小王的朋友，还请照拂。穆天，老朽有事求你。洛子羽乃神境鬼荒血脉，命火残缺，如今危在旦夕。唯有以天赋超越禁族的强者之血，方能为其续命。只要你愿意，老朽可让子羽与你恢复婚约。
婚约不必，我要天尽太荒的觉醒之法。穆天走出大殿，却被冷森再次拦路。正当两人剑拔弩张，一股如山岳般的恐怖气势轰然落下。冷森，这里没你的事，走吧。一名16、17岁的少年踏尘而来，剑眉星目，英气逼人。青龙魁首，霸王枪楚昆仑，已经突破到了通神9重。受方门龙首之托，请穆兄走一遭，不去便接我3枪。我将境界压至通元9重，你若能接下，自可离去。那就一战。第1枪，海阔凭鱼跃。楚昆仑纵声长啸，风魔枪卷起滚滚枪势，如万丈惊涛压顶而至。穆天眼神沉静，绝代昆吾斜刺而出，剑意如龙，精准点在枪势核心。轰！气浪炸裂，穆天竟寸步未退。楚昆仑枪锋再转，虚空竟传出奔雷般的江流声。第2枪，跃涌大江流，雄浑枪劲化作水流之风，重重撞击在剑身之上。穆天双手握剑，冰仪龙气与浩然剑气瞬间融合，崩！重剑横扫，水流之气炸裂，穆天被震得倒退一步，脚下青石板尽数粉碎。楚昆仑战意攀至巅峰，周身泛起水波涟漪。最后一枪，白波9道流雪山，9道狂暴气浪如冰龙咆哮，封锁穆天所有退路。穆天双瞳微缩，体内龙印疯狂运转，狼夜七杀，冰蓝色剑光冲天而起，两股力量在半空轰然相撞，整座大殿都在颤抖。烟尘散尽，两人各退数米。楚昆仑收枪而立，由衷赞叹道：“在铜镜之下，我楚昆仑从未见过如穆兄这般的高山，我败了。”穆天收剑入鞘，淡然一笑：“你我之间并无胜负，我也正想会会方门龙首。”三人随即踏入五阳峰方门大堂，大殿内肃杀之气浓烈如墨。副龙首方令宇见到穆天，双眼瞬间猩红，地灵境的恐怖威压爆冲而出，杀我亲弟，废我族人，穆天拿命来！小心！住手！主位上银发青年方逸尘冷冷开口，地灵境的绝对压制瞬间让方令宇动弹不得。方逸尘缓步走下，目光如刃地审视着穆天。神风城第1天才，隐忍3年，元脉尽复。穆天，你背后的执旗者是大秦修罗王白长生吧？此言一出，全城死寂。方逸尘看向不甘的方令宇，语气森寒：“白长生若要灭一族，秦皇也拦不住。杀了他，方家会万劫不复。”他转头看向穆天，竟露出一抹诡异的笑意。穆天，本龙首想交你这个朋友，李门已在不日后的苍龙狩猎布下死局，你好自为之。穆天三人离去后，方逸尘眼中的笑意瞬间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如厉鬼般的阴冷。他低喝一声：“六鬼何在？”6道黑影如鬼魅般凭空出现，跪伏在地。方逸尘双目绿芒悠悠，语气如丧钟敲响：“苍龙狩猎，杀穆天。”方逸尘双目绿芒悠悠，语气如丧钟敲响：“苍龙狩猎，杀穆天。”他深知穆天背景深不可测，大秦皇室对其被废皇子一事竟无反应，此子绝不可留。方逸尘冷笑道：“明杀不行，便在狩猎场暗杀，再嫁祸给李门。”此时，穆天三人已回到龙寺小院外，只见楚清霄正被一名青衣男子纠缠，那人吐着蛇信般的舌头，眼神邪异。苗不同，你敢下毒？楚清霄娇喝一声，却全身酸软倒地。苗不同淫笑上前：“九姑娘，今晚过后，你会明白做女人多舒服。”危急时刻，一道凌厉剑气破空，瞬间斩断苗不同一只手。穆天护在楚清霄身前，眼神如狼。
苗不同暴怒咆哮：“人王之威不可犯，死吧！”他双掌拍出漫天绿珠之浪，腐蚀之气瞬间淹没沐天。就在众人以为沐天必死时，冲天火浪焚尽毒雾，沐天持剑傲立，周身天焰龙气翻滚，苗门3劫，今日便只剩双劫。沐天重瞳再现，体内崩裂声响，2道天焰龙印同时解封，他如火山爆发般冲出，火焰狼影一拳轰碎苗不同的毒障。苗不同惊恐发现自己的人王之气竟在消退，那火焰中竟反噬了他的剧毒。砰砰砰！沐天拳如狂飙，每一拳都将苗不同砸得血肉焦糊。尘埃落定，沐天强撑着为中毒的军医和以毒攻毒，救回其性命。深夜，楚清霄看着沐天房内吐出的黑血，泪水夺眶而出。而沐天在生死边缘，修为竟连破2重，直达通元7重。他翻开地魂圣印，目光锁定在天阶5级冰火双级掌上。安如意忧心忡忡赶来，方逸尘是八面虎，他透露里门杀局是为了让你放松警惕，方门6鬼已盯上你了。沐天却淡然一笑，接过田大宝搜尸得来的毒丹与神秘古布，眼中战意升腾。苍龙狩猎，我必参加。沐天接过田大宝递来的神秘兽皮，入眼竟是杂乱古老的符号。老大，这可是苍龙学院的异火地图。田大宝嘿嘿一笑，我对太古文字颇有研究，这图难不倒我。沐天深深看了这小胖子一眼，转身奔向修炼场。他必须在苍龙狩猎前冲刺通元9重。此时的修炼场外，雷千月正被一名满脸戾气、刻着奴字的少年罗峰死死压制。罗峰作为修罗9凶之一，肉身强悍的近乎诡异，竟无视雷火之力，一拳将雷千月轰飞。受人之托，特来杀你。你若想战，我奉陪。罗峰狞笑一声，周身血煞结界张开，试图压制沐天。沐天却如游龙入海，绝代坤无虚晃一招，冰火双击掌雷霆拍出，一力双用。罗峰惨叫一声，倒飞吐血，一剑为虚，一掌为实，他败得彻彻底底。厉害！一阵玩味的鼓掌声响起，华服青年秦玄义带着2名皇族暗卫从人群走出。主人，齐殿下不是交朋友，是喜欢养狗吧？此话一出，秦玄义脸色瞬间阴沉，命令2名3重人王暗卫悍然出手。人王威压如山岳坠落，雷千月拼死挡在沐天身前，被拍成血人陷入地下。雷千月，他敢觊觎本皇子的女人，就得死。 2名暗卫杀心大起，拳掌如怒海狂涛，淹没沐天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风魔枪影扫平要挟，楚昆仑持枪而立，更有17手持杀猪刀踏火归来。2只猪仔，宰了就是。找死！老王和老张狂吼一声，身为大秦暗卫的尊严被这局灭世彻底践踏。2尊人王周身气息炸裂。 土黄色的沙暴与碧绿的荆棘木刺交织成恐怖的风暴，逼得围观者连连后退。看我岳涌大江流！石矶面无表情，手中杀猪刀燃起滔天烈焰，刀影摧枯拉朽般斩碎荆棘。 2个废物，给我杀了他们！2名暗卫对视一眼，气息竟瞬间融合，化作一头10几米长的狂沙荆棘巨蛇，带着毁灭之势压向3人。 楚昆仑，17，出手！3人默契如神助，17挥出天地尽血衣，血焰遮天；楚昆仑枪势如滔天骇浪，沐天则将黑暗龙气灌注剑影，冰火双击。刀、枪、剑兵中3至尊产生共鸣，竟在空中合二为一，化作一尊真正的惊天龙影。龙吟声中，荆棘巨蛇瞬间崩碎。宰了！ 既然穆兄想杀，昆仑舍命陪君子。黑爷爷救我！小子，你这朋友是魔族，放了皇子，否则他的身份一旦暴露，
天下再无他容身之地。滚！穆天救醒雷千月后，立刻进入修炼室闭关。10天时间，他疯狂运转九龙圣脉，不仅伤势痊愈，更是一举冲破桎梏，达到通元九重。他吐出一口恶臭污血，那是洗精法髓后的体内残渣。此刻的他，五体强横如龙。苍龙三狂之首，你可出名了。年轻人，3分狂，7分藏，方能立于不败。苗门的人，滚出来！空气中，一股甜腻而危险的毒气正悄然蔓延。安如意，好久不见。毒雾中传出的声音阴沉如渊，苗三金的身影缓缓浮现。穆天惊愕地发现，这位昔日的苗门男杰，如今竟成了妖娆女子。我从男变女，全是拜你所赐。苗三金面孔瞬间狰狞，血痕布满脸庞。半年前，他因玷污并残杀3名师妹，被安如意打入深渊，如今竟靠咒印死而复生。玩了几个小女孩而已，你竟下杀手！苗三金狂吼着，毒障瞬间封锁全场。楚清霄支撑不住，晕倒在穆天怀中。穆天肩膀也被毒气割开，流出乌黑血液。危急时刻，安如意冷喝一声：“天之惊鸿，9月极光。”光之剑破空而出，剑芒如烈阳，撕裂黑暗。穆天瞳孔骤缩，安如意竟是罕见的光属性剑者，且拥有地灵境武者绝不可能掌握的剑运境界。一剑出，毒雾散。苗三金见势不妙，化作毒气遁走。临行前阴冷威胁：“穆天，地图先替我保管好。”回到房间，穆天发现肩膀伤口竟长出了细密坚韧的黑色鳞片，这是祖龙之鳞。田大宝推门而入，一眼认出这传说中的圣物。此鳞巅峰时，连神都难撼动。两人连夜对比异火地图，发现目标竟在苍龙狩猎场的禁区。与此同时，李门龙首李乾坤正在密谋。他看着眼前拥有百毒之首的暗自原野，眼中杀机毕露。穆天，我必杀！原野的左手轻轻触碰，巨树瞬间化为枯灰。翌日，狩猎场外人山人海，孟启良长老宣布了震撼消息：本次新人王将入宫面见秦皇，为13公主择婿。穆天冷冷看向饮食，排在榜首的名字，竟是宿敌雪千瞳。雪千瞳，皇城雪家新一代天才，青龙榜第3。田大宝凑到穆天耳边，神色凝重地解释着饮食上的排名。老大，名字出现越早，说明潜力排名越靠后。雪千瞳排第10，说明他前面还有更恐怖的怪物。随着饮食光芒闪烁，一个个震动学院的名字浮现：冷森、李长、清墨华、君子阁，每一个都是曾经的青龙榜魁首或豪门妖孽。当最后3个名字楚昆仑、苍山雨、穆天呈品字形霸占榜首时，全场死寂。穆天，区区通神9重，凭什么压在我头上？一道凌厉如刃的目光射来，青衣复见的清墨华满脸嫉妒。人渣蠢猪，也配提他的名字？死！青墨华指尖一弹，一道青色剑气如毒蛇般直取田大宝咽喉。滚！穆天冷哼一声，身形如电，瞬间将楚清霄拉开，同时并指为剑，硬生生震散了那道剑气。剑心9重。狩猎场内，我必取你项上人头。老孟，你还是这副臭脾气。韩九和长老不知何时出现在众人身后，他佝偻着腰，像只老猴子般戏谑地看着孟启良。韩九和，你觉得这小子能拿新人王？能。好，那我们就赌一把。
孟启良眼中闪过阴毒，赌注任你开。若穆天夺魁，我要他接任刑堂大掌刑，位列长老之下，先斩后奏。若他输了，我韩九和辞去长老之位，任你处置。立字为据。孟启良生怕他反悔，两人指尖血飞溅，血色手印落在白纸上，惊天之赌就此成型。铁门轰鸣开启，9个入口如巨兽张嘴。穆天踏入灵区的瞬间，田大宝的鼻子猛地嗅了嗅，压低声音传音道：“老大，有鬼的气味，6个，就在身后10米。”穆天不动声色，带着胖子疾驰入密林深处，甩掉追踪后，两人在灌木丛中发现了一只受伤的黑白小兽，竟是早已灭绝的上古神兽猫熊。刷刷刷，3支冰蓝羽箭破空而至，每一箭都足以洞穿巨石。谁敢抢我的猎物？一名娇俏的蓝衣少女跃下枝头，蓝盈盈美眸含怒，搭弓对准了穆天。姑娘，这猫熊的命我要了，赔你1颗3阶元晶。穆天淡然抬手，剑气在指尖吞吐，瞬间将袭来的羽箭震成粉碎。这种距离震碎我的寒冰剑，你真是那个第一狂穆天。误会解除，穆天随手斩杀10几头被血腥味引来的玄狼，取走元晶。两人一路深入，来到马蹄谷口，山谷内死寂一片，浓郁的血腥味令人作呕。穆天抬头，只见一具尸体被死死钉在枯树上，胸口赫然是一个手掌形状的血洞。穆天，你终于来了。一道阴森的声音从谷底升起，原野那只漆黑如墨的左手缓缓抬起，杀气如潮。但这股杀气尚未凝实，一道矮胖如铁球的身影便从山壁轰然滚下，所过之处山石尽碎。王门，王求，里门龙首悬赏1滴龙血取你人头，穆天受死吧！王求暴喝一声，圆满净铁砂掌裹挟着电光火石怒拍而下。穆天目光微凝，冰火双击掌瞬间拍出，冰蓝与火红交织的力量在空中炸裂，两人竟齐齐崩溃。王求狂笑一声，周身血气燃烧，竟凭借血脉之力强行跨入半步人王境。鹰爪功撕裂虚空，直取穆天咽喉。真正的人王我都杀过，何况你这半吊子？浩然之心，刺。解决掉王求后，穆天与田大宝来到阴剑峡，意外发现一汪灵气浓郁的天地源泉。穆天褪去上衣，潜入湖底，却撞见一名秀美绝伦的少女赤裸入定，波光粼粼间，春色惊心。无耻！穆天自知理亏，只能狼狈逃窜。虽以冰仪龙印困住对方，但一身衣物已被冰渣撕得粉碎。两人穿过山谷，又在密林撞见王家少爷王凡，企图强奸昏迷的青绮罗。蓝盈莹搭弓射箭，却被王凡的原文法衣挡下。危急时刻，田大宝背后竟伸出一对玄黑机甲羽翼，如流星般挡在蓝盈莹身前。做恶事，就要有得恶报的觉悟。阁下如果再不现身，我会让他死得很有节奏感。你敢？密林中传出一声暴喝，王家三少爷王蛮如鬼魅般掠出，脸上刀疤因愤怒而扭曲。穆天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，指尖猛然收紧，剑气网瞬间将王凡搅成一团血雾。找死！王蛮目眦欲裂，身为刑堂上刑卫的他，从未受此欺辱，周身元力轰然爆发。两人拳掌相撞，穆天通元9重之躯竟被震退数步，虎口崩裂。王蛮狂吼一声，撕碎上衣，皮肤上密密麻麻的阵纹闪烁起暗红光芒。无体元阵，开！田大宝惊呼示警，那是罕见的以身为阵。王蛮气势瞬间暴涨数倍，每一拳都重若山岳。穆天正面硬抗3拳，肋骨断裂，鲜血染红了玄山。
但他重瞳中已锁定了那元阵核心。就是现在！慕天不顾伤势，疯狂冲刺，冰仪龙气与浩然剑气合一，绝代昆舞如流星般刺入阵眼。阵纹寸寸崩碎，狂暴的剑气顺着元脉反噬，王满惨叫着元脉尽断，当场气绝身亡。危急方解，前青龙魁首青墨华竟抱着昏迷的青启罗杀出。见妹妹衣衫不整，他认定慕天是淫贼，长剑直指重伤的慕天。误会，是我们救了他。蓝盈莹急切解释，青墨华却杀心已定，剑气如青莲绽放，直取慕天咽喉，红衣如火，挡在慕天身前。你是我的未婚妻，竟护着这淫贼！退婚之时落井下石，如今提亲又是羞辱，你我早已恩断义绝。他随手凝手为珠，3000弱水瞬间击碎青莲，在青墨华脸上留下深可见骨的剑痕。苍山雨割袍断情，青墨华绝望离去。蓝盈莹惊喜上前，小雨姐姐。两个女孩在血迹未干的林中紧紧相拥。你通远九重，真杀了王蛮。侥幸，我也受了重伤。苍山雨用精神力感知，惊觉慕天崩裂的经脉竟在疯狂自愈，简直是个怪物。天色渐暗，蓝盈莹指着前方石洞，提议落脚。小心！一道凌厉气劲擦着苍山雨脸颊飞过，轰碎后方巨石。滚！洞内传出狂傲怒喝，3阶元阵纹路浮现。硬闯必死，等我找阵眼。打这里！苍山雨心领神会，弱水3000剑气如虹，轰然击碎阵眼。元阵崩裂瞬间，一枚毒镖破空而出，刺入苍山雨肩膀。中了我的一日断肠散，半天元脉尽废。这双先天异瞳，老夫收下了。花不易双身震颤，引动随身元阵，化作巨大的元纹之网笼罩而下。一塌糊涂。他指尖寒冰之力精准点碎网心，随即重瞳开启时空凝滞，将田大宝搜刮来的苗家石骨散抹在蓝盈莹的剑锋上。嗖！羽剑洞穿花不易肩膀，石骨之痛瞬间让他跪地哀嚎。毒债毒偿。众人进入洞深处，刺鼻血腥味扑面而来。3具被剥去人皮的少女尸体横陈，油锅里竟然还煎着半块焦黑的人皮。畜生！我师父是大秦镇师工会会长石月，杀我，整个苍龙学院都要陪葬。慕天面无表情，右脚重重踏下，直接踩碎了花不易的头骨。你太鲁莽了，十月护短成性，你会连累几10万弟子。如果苍龙连弟子的命都保不住，那便是修罗地狱。我做不到违心，任何后果，我慕天一肩承担。慕天，我好热。苍山雨此时神志全无，娇躯滚烫如火，眼角血纹如咒印般蔓延。慕天顾不得伤势，背起他直冲阴剑峡深处的温泉湖泊。慕天，我好热。苍山雨迷离的耳语伴随着血纹扩散，慕天重瞳全开，死死压制住内心的躁动。他知道这不是春毒，而是索命的咒印。两人坠入湖中，冰翼龙气与源泉交织，苍山雨却突然凶相毕露，指甲切入慕天肩头，实力竟直逼人亡。慕天忍痛施展血眼孤城，重瞳瞳力直贯对方神魂，醒过来。轰鸣声中，苍山雨眼中的猩红褪去，血纹消散。他紧紧搂住慕天的脖子，声若细纹：“你要对我负责，我做小。”
穆天心中长叹，刚欲回应，田大宝却指着湖底惊叫。幽深的水底竟隐现亮光，一座刻满太初象形文字的圣火殿赫然耸立。田大宝面色凝重，这是先天五族中太初族的遗迹，里面恐怕藏着异火。穆天正欲探寻，一道3米高的赤发身影破水而至，双目如灵，面如夜叉。苍山雨惊呼：“方门六鬼，赤发鬼方唐！”方唐狞笑着舒展兽躯，方逸尘龙首命我等取你性命，王满死在你手里，你有资格当我的猎物。话音未落，方唐全身骨骼爆响，竟化作一头獠牙巨狼，利爪撕裂水流。穆天胸口瞬间被抓出深可见骨的血痕，绝对防御。穆天抹去嘴角血迹，深知通元修为无法破开兽化之躯，他祭出从花不易处夺来的3阶元阵卷轴，在阵法的最后庇护下闭目坐定。方唐疯狂锤击着摇摇欲坠的阵壁，想在死前突破通神境，痴心妄想。元阵在利爪下轰然崩碎，穆天体内9道龙脉却在此时如怒龙咆哮，冲击着那扇紧闭的5道之门。元阵崩碎的瞬间，方唐的致命利爪已触及穆天的发丝。受死吧！千钧一发之际，穆天体内9道龙脉如怒龙翻江，那扇紧闭的5道之门轰然开启。穆天内视神门，只见一座千仞山壁耸入云霄，其间竟屹立着一尊散发滔天剑意的模糊人影。那人影轻轻扬手，一道白芒自神门冲出。方唐惊骇瞪眼，狼头已被整齐刷下，鲜血狂喷。你杀了他！穆天愕然睁眼，只见神门异象渐隐。老大，你的神门多大？不到100米。实则他隐瞒了那高不见顶的真相。即便如此，田大宝已吓得瘫软。武神玉千秋初始神门才80米，你破纪录了！就在众人准备离开圣火殿时，整座宫殿剧烈晃动，一条赤红火蛇如闪电般撞入穆天胸膛。啊！这是第一异火，宇宙之劲，它在融合老大的血脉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穆天睁眼，指尖竟跳动着毁灭性的火苗。还没等喘息，湖水翻涌，方门6鬼中的鬼手方平与鬼脚方燕齐齐现身。杀了赤发，就拿你们的命来填。七煞阵开，无形阵网瞬间将苍山雨死死压制。方平双手的鬼煞之咒黑气滔天，每一掌都叠加出必杀之势。穆天重逢如冰，绝代坤无横扫而出。海天同流，一剑焚。融合了异火之力的剑影化作咆哮苍龙，瞬间将方平的鬼气焚烧殆尽。方平至死都无法相信，一个通神一重的少年竟能爆发出人王之威，在烈焰中化为齑粉。我要让你们血债血偿！阵纹化作黑色丝线，疯狂勒入苍山雨的皮肉。阵纹化作黑色丝线，疯狂勒入苍山雨的皮肉。穆天目眦欲裂，不顾生死地撞入阵中。方燕癫狂大笑，双脚涌出无数婴儿魂魄炼制的七煞黑焰，欲将2人神魂俱灭。畜生！穆天重瞳爆发，绝代坤武引动异火真威，硬生生在黑焰中劈开生路，一掌将苍山雨送出死地。就在黑焰吞没穆天的瞬间，他体内的宇宙之劲感受到威胁，竟反向将七煞火瞬间吞噬。穆天毫发无伤地走出火海，在方燕惊骇的目光中，海天同流一剑封喉，方门6鬼再折一人。穆天强压下异火反噬的剧痛，让田大宝护送苍山雨先行撤离，自己则只身诱敌。刚上岸，3眼鬼方令已开启额间一瞳，赤白铜力之刃如闪电般直取穆天心脏。穆天横剑格挡，肩膀被洞穿的同时，反手一剑将方令削成骨架，升起那枚血淋淋的白眼。
还没等喘息，一口阴森黑棺悬空而降，方门五鬼合一的方百仞破关而出。他身材如孩童，却操纵着81人脊骨炼制的消骨锁，尸鬼之气遮天沐日。穆天以天焰克制阴邪，声东击西，轰碎鬼怪，逼出方百仞的人王真身。一番血战，穆天冰火同出，强杀鬼娃，惊险逃出山洞。守在峡谷口的是方门六鬼之首方敬之，他白衣胜雪，西横七绝琴，淡然道：“我只出一招，生死由天。”琴音起，杀伐亦如万箭齐发。方敬之单手抚琴，半曲绝杀，琴意凝成赤白之风。穆天怒吼着祭出全部剑意与阵法卷轴，却被摧枯拉朽般贯穿，肩膀炸开血洞，七绝琴音如枯骨之躯，封锁全身经脉。穆天虽未倒下，却已形同废人。穆天每走一步，都像在刀尖上起舞，鲜血顺着指缝滴落在枯叶上，身后的密林中却传来了不怀好意的笑声。前面的小子，给我站住！哟，这不是不可一世的穆大少爷吗？没了牙的老虎，连猫都不如。穆天猝不及防，踉跄后退数步，嘴角溢出污血。七绝琴音如铁锁般封死他的元脉，让他此刻竟对几个杂碎无能为力。去死吧！就在拳锋将至的一瞬，一道雄浑刀气如浪卷狂沙，瞬间将方力等人掀飞。冷森，冷森，我们是方门的人，你少管闲事。我是奉师尊钟意寒之命来救你的，跟我走。两人来到一处偏僻山谷，穆天不顾爆体之威，强行运转九龙御天诀，九道龙脉如欲崩碎。太古祖龙之魂在识海怒吼，硬生生将那枯骨琴音震散。就在此时，里门高手里长寻踪而至，寒冰刀气直取穆天。冷森死战不退，虽被里长打得全身血肉模糊，却在绝境中突破刀心之境，一刀斩断了里长的3阶寒冰刀。我的命，你拿不走。里门的人果然都是脓包。他那只漆黑如墨的百毒之手在里长额头轻轻一点，堂堂通神巅峰的里长竟在眨眼间化为一堆骨灰。穆天，你比我想象的更强，交个朋友如何？交个朋友。穆天目光一凝，看着原野扔过来的布袋，里面竟是足以让他稳拿新人王的300积分元晶。原野笑得邪异而坦诚，我助你当上刑堂大掌刑，你给我一个刑司之位。穆天并未被重力冲昏头脑，他冷冷定下约法3章：不得滥杀，不得违背律法，且必须随叫随到。原野爽快应允，随即施展百毒之手。穆天毫不设防，任由那只漆黑的毒掌按在伤口上，毒力瞬间腐蚀了残余的七绝琴音。剧痛之后，伤口竟在龙鳞覆盖下加速愈合。穆天淡然一笑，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。这种气魄让原野眼中闪过一丝震撼。翌日清晨，穆天心中的不安愈发强烈。原野挤出黑血，画下诡异图腾，召集整个狩猎场的毒犬蚁，搜寻苍山羽等人的行踪。1个小时后，原野脸色难看的抬头，搜遍全场都没气息，要么人死了，要么就在藏云谷。冷森指着地图上那片被标记为禁地的阴影，藏云谷是古战场，万年湿气能阻断一切感应。与此同时，四面八方的元兽正成群结队地向藏云谷狂奔，是兽潮。有人在布局引我入瓮。穆天明知前方是血盆大口，却毫不迟疑地冲向那片迷雾。踏入藏云谷，入眼尽是累累白骨，其中甚至散发着武魂圣骨的隐隐骨芒。穆天，你果然来了。
随着他手掌一挥，3根巨大的白骨锁链盘亘半空。被困在3煞炼魂阵中人事不省的，正是苍山雨、田大宝和蓝盈莹。李云通猖狂大笑，这阵法无法可解，你只能救一个救一个，另外2个必死。我倒要看看你这正义之士怎么选。慕天双目怒火狂烧，绝代昆吾剑势冲天，李云通3个人我都要救，而你，我也要杀。话音未落，谷外千头元兽受到李云通的阴气召唤，如潮水般涌向白骨锁链。慕天一人一剑横刀立马，浩然剑意阻断八荒，剑芒落下之处，血光漫天。他竟以一己之力，在这必死之局中，硬生生挡住了万兽奔腾。剑影未散，2道身影如惊雷般坠，冷森的刀气与原野的毒掌，瞬间清空了慕天侧翼的压力。慕天，你去破阵，这里交给我们。慕天重重点头，重瞳瞬间开启，在漫天血气中死死锁定那座复杂的4阶3煞炼魂阵。脑海中无数阵纹如乱麻般飞速理顺。天门中断楚江开，碧水东流至此回。紧接着，白衣剑客君子和红裙少女楚清霄如流星般杀入重围，枪影剑芒交织成一片死亡禁区。李云通立于高崖，见势不妙，双手疯狂结印，口中发出地狱般的哀嚎。轰隆隆，山谷尽头，上百头体型如山的4阶冰原猛犸受阴气召唤，带着毁灭性的冲击力滚滚而来，整个藏云都在震颤崩塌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慕天猛然睁眼，绝代昆吾剑势如虹，3道剑气精准轰碎了天地人3处阵眼。哗啦啦，白骨锁链应声崩解，陷入昏迷的苍山与3人脱困。来吧，看看谁才是这万兽之主。最后一次机会，背后是谁？圣龙古都。圣龙古都。李云通临死前吐出的4个字，如惊雷炸响。说清楚，那位大人是谁？李云通惊恐摇头。我只知道他来自圣龙古都，强大到超乎想象。慕天眼神一冷，9天炼魂锁瞬间发力，在雪苍远惊怒的注水下，硬生生将李云通分尸。慕天，你竟敢当众杀人！黑压压的乌云卷起巨大黑洞，万丈雷霆中，一名黑衣男子脚踏电光降临，磅礴威压让整片山脉俯首。唐大人让我送一样东西给你。关键时刻，南宫旗、独孤一风与皇室守护者3强齐出，拼死挡下这毁天灭地的一击。九州蝼蚁竟能挡我一掌，此为9级死印，代表你是圣龙古都选中之人。这9级死印乃4大无解之咒，专杀禁神者。绝代昆吾，那是9州剑魔的佩剑。圣龙古都忌惮你，却不杀你，必有更大阴谋。老大，新人王积分已被刷至500分了，你处境堪忧啊！我要向你挑战，只要杀了你，小雨就会回到我身边。别再烦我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青墨华脸色涨红，歇斯底里地咆哮：“慕天，你要是个男人，就接受我的挑战！”慕天停下脚步，眼神冷冽如刃：“打败你，你就滚！”青墨华重重点头：“对，3天后苍龙进武场，我要当着所有人的面碾碎你。”慕天竖起3根手指，语气森然：“第一，赢了你，滚出苍山雨的视线；第二，1万文；第三，10枚4阶固元丹。”青墨华咬牙切齿的应下：“成交，你输定了。”慕天头也不回地离去，只留下一句：“我从不会输。”
回到龙寺小院，楚清霄正双手抱胸，俏脸寒霜地瞪着他。慕天，你跟苍山羽到底怎么回事？慕天正窘迫间，安如意冰冷的声音从暗处传来：“正事要紧。慕天，花不易死了，是你杀的吧？”慕天坦然点头，他油煎人皮，该死。安如意蓝眸微颤，沉声告诫：“他是镇尸公会会长的亲传弟子，我和韩长老会封锁消息，在白先生回来前绝不可承认。”深夜，慕天神识沉入额心的9级死印，那是一团如宇宙星云般的恐怖漩涡，仅是1/9的残印，便蕴含数亿种变化。神魂刚一触碰，血泪便夺眶而出。慕天惊出一身冷汗，这死印竟能是神！翌日，慕天带着田大宝寻找王琦，却在第3龙峰下撞见一名嚣张的灰衣青年。王琦，那叛徒已经死了。青年嗤笑：“说清楚，他在哪儿？”被王门的人带走了，就在贫民区。慕天在瘸腿青年林伟的带领下，冲进贫民区一处破败小院。院内，陈秀莲正跪地哀求，王家子弟王峰正指挥壮汉强抢14岁的王琼。王峰，你找死！慕天暴喝一声，如雷霆降世。王峰看清来人，吓得当场失禁，扑通跪地。慕天一脚踢碎2名壮汉的拳头，电气纵横间直接废了王峰元脉。滚回去告诉王神，王琦的债我慕天来讨。推开房门，浓烈的血腥味扑面而来。王琦躺在血泊中，四肢竟被齐根斩断，成了一个凄惨的人棍。龙首，我没事。王琦虚弱的挤出一丝微笑。慕天眼眶欲裂，怒火几乎烧穿胸膛。他封住王琦穴位，将其背在身后，直奔雪氏药庄。药庄门前，护卫人王气息全开。穷酸鬼，滚远点！慕天单手握住绝代昆吾，杀机冲天。我是雪千明的朋友，挡我者死。此时，药庄大门缓缓开启，雪千瞳那张冰冷的脸出现在阴影中。雪千瞳盯着慕天，脸上那道剑痕隐隐作痛。他阴冷的指挥护卫：“给我拿下这狂徒！” 2名护卫的人王气势如山岳般压下，慕天却脊梁如剑，翻手亮出一块晶莹的白玉令牌。梨花令。护卫惊恐收势，踉跄后退。慕天目光森寒地扫过雪千瞳，看在雪千明的面子上，我曾多次留手，再敢挑衅，我必杀你。雪千瞳被这股杀气震得失声。断肢再生，我做不到。皇城可有更高明的丹师？那里有一位闭关多年的3长老，只要他肯出手，必能救活。慕天独闯16层，推开大门，只见一个须发皆白的矮瘦老头在丹炉间疯疯癫癫的打滚。滚！谁也不许打扰我！雪无后咆哮着。慕天淡然一笑，抛出诱饵：“我是来探讨丹方的，你那7阶元丹，再练10年也成不了。”雪无后像被踩了尾巴的猴子，瞬间蹦到慕天面前。慕天扫了一眼丹方，随口道：“缺了一味荷叶。”点睛之笔，荷叶木性中和烈性，我怎么没想到？大师，受我一拜。得知慕天是位旧友，雪无后不仅拍胸脯保证让王琦半个月内4属性全开，破尽人亡，更语出惊人：“我要拜在大师门下。”慕天无奈，只好代替魂圣印收徒。雪晨华进屋时，正撞见自家长老跪地磕头，还管慕天叫师兄，吓得当场改口称慕天为师伯祖。慕天安置好王琦与林伟，重返学院。
2天后，苍龙劲舞场人山人海，清墨华单手拖着一具漆黑的棺材，在万众瞩目中狂傲登场。慕天，这口棺材是我为你准备的。漆黑巨大的棺材重重砸在劲舞台上，清墨华双眼猩红，周身杀气几乎凝成实质。慕天，滚出来受死！围观人群面面相觑，慕天迟迟未归，清家众人极尽嘲讽。苍山羽俏脸惨白，他深吸一口气，拨开人群走上台，声音异常清晰：半小时内他若不来，我带他一战。此言一出，清墨华气得浑身发抖，这对他而言简直是奇耻大辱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放心，我不会输。他纵身跃上擂台，面对清墨华的叫嚣，只回了一句冷笑。我还以为你是怕自己暴尸街头，才特意带个坑。战斗瞬间爆发，清墨华竟在3天内靠剥夺他人血脉强行突破至人王境，剑气如青色涟漪荡开。然而慕天更妖孽，封神3重修为配合剑心3境，绝代昆舞每一次挥动都卷起冰火龙翼。砰！清墨华被一剑劈退数米，胸口元甲碎裂。穿着护甲和原文法衣和我决斗，你不仅无耻，更可怜。绝望之下，清墨华爆发了体内潜藏的嗜血血脉，漫天血色剑影如毒蛇袭杀。沐风九剑第3式，风流荡世立天心。冰仪与天焰龙印完美融合，冰火剑影贯穿血色剑帘，清墨华惨叫着倒飞而出，瘫如烂泥。慕天步步逼近，杀机锁死清墨华。住手！一声怒喝，清家地灵强者清昌境公然偷袭，洪大掌压如山岳落下，震得慕天吐血倒退。清家的人真是一如既往的不要脸。唰，寒光乍现，一道快到极致的剑芒掠过，血光飞溅，清昌的一条手臂竟被齐根斩断。安如意一袭白衣，带着鬼面冷然立于台上，9月极光斜指地面。这里是苍龙学院，你若再敢多说半个字，我要你的命。我愿出双倍赔偿，保他一命。我只要他的命。就在僵持不下时，一道华贵身影凌空而降，大秦太子秦玄秋面带温润，笑容登场。穆兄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今日到此为止，算我欠你一个人情。全场屏息，等待慕天的抉择。慕天却缓缓抬头，嘴角勾起一抹狂傲的弧度。太子殿下，我跟你不熟，你的面子在我这里不够大。秦玄秋脸上的笑容瞬间僵死，阴鸷的目光如毒蛇般锁死慕天。慕天，本太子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想清楚再说。秦玄秋语带威胁，周身元气隐隐波动。慕天却连眼皮都没抬，绝代昆吾的剑尖稳稳抵住清墨华的喉咙。再说1万次也一样，清墨华，我必杀。就在僵持不下时，龙气部副部长钟意涵凌空而降，爽朗一笑，却字字如刀。太子殿下若强行救人，便是公然破坏劲舞场规矩，亵渎苍龙怒天，这关系到学院尊严，本部长定会如实告知秦皇。秦玄秋脸色铁青，钟意涵这是在拿秦皇压他。秦文远见状，心知大势已去，若再僵持，只会让秦家彻底得罪太子。墨华，对不起了。秦文远发出一声低呼，指尖劲气迸发，瞬间贯穿了清墨华的咽喉。清墨华双眼圆睁，死不瞑目。此人公然干预决斗，若不以死谢罪，学院威严何在？清昌，自行了断吧。
金昌绝望的惨笑一声，自拍天灵而亡。穆天收剑下台，却在归途中被广场上的骚乱吸引。一名大楚少年楚修一正负手而立，脚下横七竖八躺着数十名苍龙弟子，连冷森和雪千瞳也身负重伤。这就是所谓的青龙榜天才，一塌糊涂。楚修一冷笑着看向楚昆仑，一拳轰出，拳影中竟隐隐有阵纹流转。手下败将，不配知道我的名字。穆天缓步走出人群，重瞳瞬间开启，冷冷吐出4个字：人恒辱之。楚修一怒击出拳，但在穆天的重瞳下，那拳诀中隐藏的阵法核心漏洞百出。给我碎！穆天指尖剑气聚于一点，精准点在阵眼之上。穆天小友，我们很快会再见的。穆天回到龙刺小院，却见安如意蓝眸中满是担忧。穆天，洛溪命火只剩一息，神识已经不清了。安如意的声音在颤抖。带我去见他。不行，你现在去只会让他最后一口毅力崩塌。师尊是5阶丹师，也束手无策，除非能请到7阶丹师。穆天猛然想起雪氏药庄的雪无后，将梨花令塞进安如意手中。安师姐，持此令去请雪无后。明早我随韩长老入宫争夺新人王，洛溪的命交给你了。翌日清晨，行堂大厅，韩九和与孟启良针锋相对。孟启良指着一名背负剑匣、气质儒雅却眼神阴冷的青年，森然笑道：“穆天，想拿新人王，先问问我选定的候选人——方门鬼手方敬之。”方敬之步入行堂，那副谦恭有礼的模样让韩九和眉头深锁。谁能想到这儒雅青年竟是手段毒辣的方门鬼手？穆天，有方敬之在，这新人王你拿不走。穆天与方敬之目光交汇，昔日狩猎场的半曲杀愁在空气中激荡。随后，君子和、楚昆仑、雪千瞳悉数到齐，5人随2位长老入宫。大秦皇宫巍峨如巨兽，阵法压抑。太子秦玄秋早已等候多时，他皮笑肉不笑地引众人前往劲舞场。那里站着的竟是大楚翼王楚翼与十皇子楚修一。大秦的天才，可敢与我大楚切磋？马洪海率先出阵，一拳便将雪千瞳轰得吐血倒飞，嘲讽道：“废物不如！”君子和持斩星剑沉稳接战，在马洪海开山拳的绝对压制下，他竟强行开启禁忌血脉，剑意瞬间破镜，一记星落洞穿马洪海肩膀。紧接着，楚昆仑封魔枪出如龙，他竟利用楚修一的拳诀阵法作为磨刀石，在生死边缘疯狂锤炼。就在楚修一杀招猛虎虚影落下的刹那，楚昆仑气势暴涨，人王之气破体而出，一式白波9道流雪山将楚修一震退。秦玄秋见状，心思阴沉地指派穆天先行对阵大楚最强的莫玄轲，意图借刀杀人。你们2个一起上吧。方敬之7绝秦横空，秦音化刃，穆天绝代喷无重剑横扫，剑影雄浑。莫玄轲身形不动，背后剑匣铿然连响，竟先后爆发出金、土2种截然不同的剑气，以1敌2，竟游刃有余。到此为止吧。莫玄轲背后的剑匣轰鸣，第3把木属性菱角剑破空而出，3色剑气交织，瞬间崩碎了方敬之的阴部。方敬之面露惊骇，而穆天却死死盯着那剑匣，他意识到里面藏着的是5行俱全的恐怖力量。你们还没资格让我出第5把剑。海天同流一剑分。就在双方僵持的一瞬，方敬之竟阴狠变招，7绝秦音不仅不助穆天，反而化作狂涛向穆天后心压去。危急时刻，穆天反手一记冰火掌影硬抗秦音，后背却被莫玄轲3剑砸中，血肉模糊的横飞而出。
方敬之试图以绝杀之章收割战场，却被墨玄科出鞘的第4把水属性破浪剑瞬间贯穿胸膛。你若能让我出第5把剑，就算我输。一剑定胜负。慕天深吸一口气，3股力量在混沌中强行融合，风流荡世，力天星轰然爆发，苍龙剑影怒天而起。墨玄科开启了第5把火属性焚山剑。我输了。楚义抚掌大笑。大楚有惊叹，大清有传奇。慕天，你当得起传奇2字？新人王归属方敬之。然而，秦皇的雷霆之怒从正德殿传出，2名护卫强行将秦玄秋押往御前。父皇饶命！以你的心胸，大秦交到你手上，必亡。慕天那句大秦必亡的断言，如惊雷般在正德殿炸响。韩九河吓得冷汗直流，孟启良则暗自窃喜。慕天自寻死路。那就好。秦玄秋被罚跪殿外3天，太子之位虽保，尊严却被慕天彻底踩碎。慕天顺势提出让秦玄秋去卿家讨要战利品，逼得这位太子不得不亲手撕裂与卿家的盟友关系。孟启良等人退下后，秦皇独留慕天，并召见4皇子秦玄同。秦皇开门见山，将一桩惨绝人寰的案子交托给慕天。距离皇城800里的绵城，近日出现吸食孩童精血的血妖，100余孩童惨死，数百人失踪。秦皇亲赐秦皇令，赋予慕天彻查之权，并意味深长的承诺：无论背后牵扯何人，故都会一办到底。慕天敏锐察觉此案背后定是世家博弈的深渊，但他毫无惧色。离宫后，慕天通过雪无后得知，救治洛熙唯一的希望是九阳之体的血液续命，而当代唯一接近此体质的是苍龙魁首云九霄。雪无后承诺亲自去云家先礼后兵。次日，慕天率领楚昆仑、原野、雷千月、田大宝组成行唐小队，奔赴绵城。踏入绵城范围，一股压制强者的太古禁制笼罩全身，城外尸横遍野，城内蛇鼠混杂。绵城只进不出，这里的勾当远超想象。众人在全聚客栈落脚，耳边充斥着拍卖新茶及人口买卖的污言秽语。正当此时，一名华服青年蓝少牵着铁链大步闯入，铁链末端锁着的竟是2名如畜生般爬行的人奴。慕天眼神骤冷，指尖微动，绵城的血色大幕已然拉开。蓝龙拽着铁链，叫嚣着要包下全聚客栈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暗中调查要紧。可蓝龙的随从却不依不饶，挥拳直取楚昆仑。楚昆仑冷哼一声，枪气瞬间爆发，将随从轰飞数米。蓝龙见状，搬出绵城城主之子的身份施压，甚至妄图用钱买路。钱收了，店罩住。蓝龙暴怒，通神9重的修为轰然炸裂，却被楚昆仑的人王枪势直接逼退。蓝龙惊恐地发现，这群少年竟是皇城来的狠角色。正当他想开溜，原野已独守横栏，雷千月如铁塔般封死大门。蓝公子，现在想走，晚了。2只狗奴嘶吼着扑向慕天，却被楚昆仑的枪意瞬间震慑。慕天将蓝龙拎进房间，原野喂下一枚3日蚀骨丹，蓝龙彻底崩溃，交代出血妖与神秘的血妖门有关。铁骑父蓝靖凯似乎知情。更令慕天震惊的是，蓝龙包场是为了招待皇城猎刀门的长老。次日，慕天带队前往贫民区，在蓝家药铺撞见一名伙计正毒打怀抱病童的少妇。雷千月一拳掀翻伙计，慕天发现那6岁孩童绝尘被血妖咬伤，浑身布满黑色符文。慕天冒险施展银针刺血，配合剑气封脉，将元丹气化灌入孩子体内。此时，城中护卫统领童修略中杀到，他竟能在太古禁制中发挥全力。雷千月被打得吐血倒退。慕天冷然拔出绝代昆吾，一剑斩碎童修的伏虎3杀，
童修在震怒中显露真身，脸上血纹密布，脖间竟赫然出现了与病童一致的蝙蝠咒印。童修脖间的咒印猛然爆发出狂暴气息，他双眼猩红，如困兽般扑向慕天。慕天冷笑一声，双瞳重瞳之力瞬发，童修的神魂如遭重击，身形死死定格。趁此刹那，慕天快剑如电，凌厉剑气精准刺破咒印。啊！惨叫声中，童修脸上的血纹如潮水般退去，瘫软在地。慕天收剑入鞘，眼神森寒，进药铺跪下。药铺内，童修与一众护卫在慕天的威压下，颤抖着向少妇李秀秀磕头赎罪。慕天指着那枚赤红如血的血符丹，字字如冰，说：“这东西哪来的？”童修在死亡威胁下彻底崩溃，是城主蓝靖凯给我的。每枚丹药至少要耗尽一个孩童的全身血液。此言一出，全场死寂。护卫黄良更是疯了般冲上去殴打童修，呼喊着他死去的儿子。慕天强压怒火，立下重誓，给苍生一个交代，还天地一片清朗。从童修口中得知，蓝靖凯不仅是城主，更是猎刀门副门主，且城主府内藏有神秘地下密室。随后，慕天带人前往乱坟岗，看着深坑中上千具被吸干血液的孩童干尸，他眼中的怒焰几欲焚天。人人平等，这吃人的奴隶买卖，我必废之。回到客栈，楚昆仑与原野带回更惊人的消息：血妖门、猎刀门、铁掌帮、丁雷帮四大皇城势力齐聚绵城，其背后竟牵扯清、血、李、王四大柱氏家族。正当众人准备前往拍卖场查探时，慕天竟在街头撞见了老对手猎刀门少门主任小。慕天缓步逼近，剑气凝霜。好久不见了，任少门主，你的男子根又长出来了吗？任小吓得魂飞魄散，只能乖乖带路进入那座罪恶的拍卖场。慕天在童修的安排下，直接入住2楼13号贵宾房。老大，雪签名也来了，还有青、王、李、苗各家少爷，甚至还有位皇子。慕天目光微凝，看来今晚的重头戏远超预期。拍卖分为原材、丹药、奴隶3个阶段。第一阶段，慕天直接以30万文和50万文的天价，强行从10号贵宾房手中截获6阶药材与铁石原材，引得全场侧目。第二阶段，9枚出自丹师公会黄衣长老之手的6阶元丹登场，倾家天才清末含志在必得。慕天冷笑一声，疯狂抬价，将原本价值几百万的价格一路狂飙至1000万。1000万文，3枚元丹归10号。10号房门轰然碎裂，清末寒气的几乎抓狂，却在规则下只能隐忍。随后，一方古老的3足血鼎被推上台，慕天与田大宝对视一眼，两人同时感知到了鼎内封印的天地异火。为了避人耳目，慕天让原野混入大厅竞价，清末寒为了报复，疯狂加价至2000万文。慕天稳坐钓鱼台，让原野在最后关头仅加价5000文成交。清末寒得知真相后，当场气得狂喷鲜血。贵宾房内，原野担忧钱款不足，慕天淡然一笑，铺纸研墨，笔走龙舌间，一卷散发着玄妙气息的五诀跃然纸上。这是地阶中等五诀。龙井九溪诀，地阶中等，拿去卖了换钱。此时，药男生宣布最后一卷残缺的玄阶高等五诀起拍，底价竟高达1000万文。慕天眼中闪过一抹金光。慕天深吸一口气，心中暗自盘算：玄阶高等残卷尚且底价1000万，那地阶中等的龙井九溪诀岂非价值连城？
我要加拍一卷五绝，就现在。李原本想拿提前半月报备的规矩推脱，可当慕天冷冷吐出地阶中等4个字时，这小执事吓得连滚带爬，请来了副总管田宝胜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穆公子这卷五绝，老朽出价100亿。慕天却不急着成交，他眼神深邃如海，透着一股逼逆天下的傲气，直压得田宝胜不敢抬头。他顺势打听出拍卖场背后竟是九州巨头乾元商会，更得知血妖门曾在此买走过血咒族。田老，聪明人不做赔本生意，这卷五绝算我送的，只要你跟我说实话。第3阶段，奴隶拍卖开启，全场气氛瞬间变得阴森。第一件拍品竟是关在铁笼里的血妖女孩，耳朵尖尖，眼神惊恐。底价100万，2000万，我看谁敢跟我争！1个亿，你一个3流小城的废物，拿什么跟我争？清墨寒替血妖门买命，你清家也配？清墨寒恼羞内怒，命人王进护卫青铜当众行凶。找死！慕天嘴角勾起冷冽弧度，指尖剑气如雷霆瞬发，空中只听得一声烈火退响，如铁塔般的青铜身形骤至，喉间一道细如发丝的剑痕渗出血珠，轰然倒地。穆公子受惊了，破坏规矩者，拍卖场不欢迎，滚！清墨寒被灰溜溜赶走，慕天则一路横扫，将所有奴隶尽数拍下。就在拍卖接近尾声时，最后一座铁笼徐徐降下。笼中少女红衣如火，虽身陷囹圄，却孤傲如莲。看清那张脸的瞬间，慕天脑中轰鸣，狂暴的杀意如海啸般席卷全场。那是苍山羽。苍山羽，慕天脑中轰鸣，他无法想象昔日清丽脱俗的院长孙女，竟会沦为笼中之奴。他身形一闪，直接崩碎贵宾房门，稳稳落在拍卖台上。穆公子，这不合规矩。我说，拍卖结束了。副总管田宝胜匆匆赶来，见慕天如此暴力，竟不敢发火，反而挥手遣散众人，陪笑请慕天入内厅。内厅中，苍山羽目光呆滞，蜷缩在笼角，甚至不认识慕天。直到慕天收敛杀意，他才用尽全身力气喊出慕天。慕天心如刀绞，转头逼问田宝胜真相。药男生不识好歹，搬出乾元商会的规矩叫嚣，他是拍卖场的卖品，想带走就得买。慕天猛然起身，冰仪龙气瞬间封锁全场，压得药男生当场失禁，瘫软求饶。关键时刻，商会少主金竹柳现身，笑眯眯的打圆场。穆兄冲冠一怒为红颜，我等理解。据田宝胜交代，苍山羽是由第一杀手组织光风霁月送来的，对方指名道姓要公开拍卖，这显然是针对慕天的杀局。慕天将苍山羽暂托商会照顾，随即带人直扑城主府。深夜的城主府阴森如兽口，蓝靖凯端坐主位，蓝龙在一旁疯狂叫嚣：“爹，抓我的就是他！”慕天亮出秦皇令，直指蓝靖凯勾结血妖门残害孩童。蓝靖凯图穷比剑，狂笑道：“既然你知道了真相，就别想活着离开。”人王五重的气势如狂沙席卷，蓝靖凯一拳轰向慕天。楚昆仑挺枪挡在身前，风魔枪意怒冲云霄，你还不配跟慕天交手。大堂外，血妖门长老何春风率领4大门派10几名人王强者围杀而至。就在混战一触即发时，一道稚嫩却威严的声音响起：“慕天，我来了。”雪千明带着凌云17破空而降，局势瞬间逆转。
雪签名的降临让蓝静凯如坠冰窟，他深知猎刀门背叛雪家已无退路。找死！一道剑气闪过，蓝龙连惨叫都未发出，头颅便冲天而起。蓝静凯痛失独子，疯狂吞下血符丹，周身气势暴涨至人王5重，如野兽般扑向凌云。在我眼中，你不过是一条疯狗。你的罪，就让七杀之焰燃尽吧。血影刀出，狂暴的火焰刀气瞬间将刃响烧成灰烬。就在众人以为大局已定时，血妖门长老和春风脖间的蝙蝠咒印疯狂闪烁，身躯竟诡异膨胀至3米，獠牙毕露，修为强行跨入地灵巅峰。这才是真正的血妖之力。慕天、17、楚昆仑、凌云、雷千月、原野6人合力围攻，却被何春风的地灵之势死死压制。雷千月被一掌拍入地底，生死不明。危急关头，慕天引动冰火双焰，17与楚昆仑刀枪齐鸣，冰中3至尊产生共振，化作龙影攻向何春风。何春风狰狞怒吼，双掌竟浮现出天旋道纹，那是3才之巅的力量。轰鸣声中，众人皆被震飞。慕天全身血流如注，却在祖龙之灵的支撑下艰难站起。以武卫道，方是武之真谛。就在何春风失神的刹那，雪千明一同爆发红芒牵制，慕天燃尽最后的热血，绝代昆吾划出一道黑色圆刃，那是超越生死的武道之魂。圆刃贯穿何春风的脖颈，这名不可一世的屠夫带着满眼惊恐，轰然倒地。何春风的尸体还在抽搐，慕天已是强弩之末，单膝跪地，昆吾剑在血泊中颤鸣不止。雪千明流着血泪，强撑着扶起他。两人相视，皆是死里逃生的余悸。二皇子驾到，闲杂人等跪迎。一声尖利的唱喝撕裂了死寂，10几道黑影如鬼魅般落下，将大堂围得水泄不通。锦衣折扇，风度翩翩，大秦二皇子秦玄墨踏空而落，眼中尽是黄雀在后的得意。牧使者，这绵城城主府成了屠宰场，你是否该给本皇子一个交代？秦玄墨嘴角挂着虚伪的笑意，语气却冰冷刺骨。我奉秦皇之命彻查血妖，一切结果只需向陛下说明，无需向你解释。放肆！注意你跟二皇子说话的态度。慕天元脉受损，眼看就要被压碎骨骼，一道魁梧的身影却猛地扑在他身前。砰！冲响过后，同修口喷鲜血，瘫倒在慕天脚下。慕天大人，多谢你，让我重新做人。同修，慕天双目充血，盛怒之下，体内9龙圣脉疯狂逆转，通神4重的壁垒竟在瞬间崩碎，剑气如虹，瞬杀而出。那名暗卫连惨叫都未发出，便伸手一触。见此令如见秦皇，秦玄墨带着你的人滚出绵城。秦玄墨气得喷出一口逆血，却在秦皇令的威严下不敢造次，只得咬牙切齿地带人撤走。慕天顾不得休息，带人撞开地下密室的重门。火把映照下，无数铁笼如地狱般层叠，几百个孩童像牲口一样被铁链锁住脖子，眼神空洞。这群畜生，不把血妖背后之人全部清除，绝不罢休。次日，慕天前往同府慰问，却见方氏哭得肝肠寸断。大人，救救嘉儿！秦玄墨的人抓走了他。慕天杀意滔天，秦玄墨定是为报复自己才掳走同修幼女。他带着方氏母女直奔徐城，欲回皇城要人。徐城郊外，暴雨如注，草屋内，徐城双魔正意图凌辱苍山羽，甚至盯上了6岁的童心。
金色闪电催人节仗剑而出，金芒闪过，八魔手疾横飞。本是一场英雄救美的戏码，可当蛇魔青椒喊出“我是卿家的人”时，崔仁杰的剑停住了。崔公子，杀了这小子，红衣妞归你，小丫头归我，卿家保你前程无忧。崔仁杰看着苍山雨绝美的容颜，又想到卿家的权势，眼中贪婪暴涨。像你这样的窝囊废，不配拥有它，去死吧！金色剑气瞬间撕裂雨幕，直逼慕天面门。慕天冷立原地，背后绝代坤无出鞘，剑影如龙，竟分毫不差地挡下这致命一击。怎么可能？金色闪电，不过尔尔。当慕天爆出苍龙慕天之名，崔仁杰吓得魂飞魄散。他深知眼前少年曾以通元镜灭杀人王，为了活命，崔仁杰竟反戈一击，瞬间削飞了蛇魔青椒的首级，随即跪地求饶。穆兄，我愿做你身边的一条狗，汪汪汪！慕天蓦然摇头，杀你脏了我的剑，不杀你污了我的心，剑气破空，崔仁杰绝望倒地。就在此时，慕天察觉雨幕中隐藏的杀手，挥剑逼其现形，却因顾及苍山雨等人安全，未曾远追。入夜，徐城客栈内，一名粗犷男子步入，周身剑意竟隐隐堪比风步器。燕山剑图，众人惊呼。青氏药庄统领青达带人围攻慕天，却被剑徒随手一剑斩断手臂。剑徒冷冷看向慕天，出剑吧，你若赢了，我为你做3件事。两股剑气在虚空疯狂对撞，客栈桌椅尽皆粉碎。最终，剑徒面色煞白，嘴角溢血，向慕天深深一躬。公子，我见徒言出必行，此后愿追随左右。次日，慕天欲带众人回皇城，却发现飞行场因二皇子的阴谋已全面停飞。慕天欲带众人回皇城，却发现飞行场因二皇子的阴谋已全面停飞。慕天冷着脸强闯徐城飞行场，守卫赵通试图阻拦，却被慕天周身散发的冷冽杀机吓得魂飞魄散，颤抖着开了门。飞行场主金三立皮笑肉不笑的现身，直言停飞正是受了青氏药庄的指托，要将慕天困死徐城。想走可以，替我杀了苍龙榜第5的鬼面阎王安如意。我的剑下不介意多一条命。金三立吓得面如土色，不得不安排最快的4翼云豹送众人回京。云豹一飞冲天，直接降临大秦皇城永王府上空。秦玄墨，给我滚出来！同修之女已被凌辱致死。你该死！尸体坠地崩碎，全场死寂。慕天孤身入府，在大堂见到了道貌岸然的丹师青文生。青文生正是血妖丹的始作俑者，他狂傲地拍出一掌，人王巅峰的力量震碎了四周石柱。慕天嘴角溢血，却冷笑不止，猛然祭出秦皇令，剑令如剑军，四周暗卫齐齐下跪。我命令你们杀了他！暗卫们被迫出手封锁虚空，青文生惊恐发现自己竟动弹不得。人道不公，我只能杀人。鲜血染红大堂，二皇子秦玄墨终于阴沉着脸缓缓走出。秦玄墨每走一步，脚下的雷霆之力便让地砖寸寸崩裂。他阴鸷地盯着慕天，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弧度。两虎相争，必有一伤。慕天，你觉得你能对抗整个秦家？秦玄墨，你的格局太小了，你这辈子注定与大秦楚军无缘。萧管家，把那东西带上来。秦玄墨不怒反笑，大管家萧长展拎着一个血肉模糊的小女孩扔在地上。慕天瞳孔骤缩，
那正是同修的女儿童家。小女孩遍体鳞伤，早已气绝，生前显然受尽折磨。秦玄墨，你该死！杀！人亡九重，大地惊雷。雷火与冰仪之力在大堂中心对撞，残存的石柱轰然崩塌。穆天被震退数步，胸口留下一道深可见骨的血痕。死到临头还嘴硬！秦玄墨狂笑着，双雷震月化作恐怖漩涡。龙神九脉，气血燃魂。霞舞剑鸣朝日月，一头数米长的剑龙咆哮而出，与三团雷火轰然相撞。跪下，跪那些被你虐杀的冤魂！住手！父皇救我！然而穆天冲而不稳，剑光一闪，秦玄墨的人头瞬间滚落。穆天，你敢当着姑的面杀皇子？皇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难道在你眼里，只有皇族是人，百姓皆是蝼蚁吗？陛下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萧长斩，送他去雪氏药庄。不必了，我来送公子。师兄，你真是一个怪物。雪无后看着穆天那近乎崩碎却在缓慢自愈的元脉，心中骇然。师兄，你真是一个怪物。感叹之余，他目光转向一旁的苍山羽，脸色骤然严肃：“师兄，这位姑娘中了上古禁术魂咒。”穆天心头猛颤。苍山羽自归来后便记忆缺损，神魂受压，竟是为此。雪无后尝试以神魂感知，却在触碰瞬间惨叫一声，被魂咒外的强力禁制震退数步，面色惨白的惊呼：“好恐怖的禁制！”光风霁月的真正目标，或许正是自己。安顿好众人后，穆天带苍山羽返回苍龙学院，却在校门口被一柄如出鞘利剑的身影拦住。来人正是独孤一峰之徒崔仁杰之兄崔胜杰，他眼中杀机锁定穆天，寒声道：“穆天，杀弟之仇，我随时奉陪。”崔仁杰死有余辜，你想报仇，我接下来……你重伤在身，我不杀你。1月后封剑塔开启，你若能入塔，你我一战定生死。回到龙刺小院，安如意神色疲惫，引穆天前往行堂密室。在那极寒冰室中，穆天见到了断去一臂、元脉受创的白长生，而旁边的冰墙内竟封印着圣龙古都的使者唐觉。白长生虚弱一笑，为了抓他挖出当年穆家灭门的真相，受点伤值得。穆天，无论未来多难，守住你的赤诚剑心。穆天还没来得及消化这惊天真相，行堂外便传来滚滚如雷的怒吼：“穆天，给我滚出来！”青家三长老、灵魂境小宗师青文言杀气腾腾而至，他根本不顾韩九阁的阻拦，狂暴的魂元之力如黑云压城。杀我青家首席丹师，今日谁也保不住你。韩九阁与孟启良联手抵挡，却被青文言一掌震飞，鲜血狂喷。青文言狰狞狂笑，宗师之下皆为蝼蚁。死亡威胁下，穆天竟在重压中顿悟，气息暴涨，突破至通神5重。青文言杀意更盛，浑元巨掌摧枯拉朽般拍向穆天。9月极光，安如意娇喝一声，9月极光沛然出鞘。9月极光沛然出鞘，安如意剑意如苍龙破渊，却在撞击瞬间被青文言的魂元震飞，嘴角一血。青文言狞笑着步步紧逼，自裁或者看着他们陪葬。穆天重瞳闪烁，
绝代昆吾激荡起万道天劫之力，正欲生死一搏。就在此时，一道冰冷的神魂之音在慕天脑海炸响。住手！下一瞬，行堂深处一道白芒破空而出，那是霸道至极的东皇意志。强横的浑圆掌影如泡沫般崩碎，秦文言甚至来不及收敛嘴角的残忍笑语，额头便多了一个拇指大的血洞，直挺挺倒地气绝。韩九和与孟启良看着死不瞑目的小宗师，心中掀起惊涛骇浪。白长生在密室中咳出一口鲜血，神色苍白。这种状态保护他还是勉强了。随后，慕天随韩九和入宫面圣。大殿之上，卿家家主卿文义竟与秦皇谈笑风生。血妖案以卿文生等个人行为结案，卿家与血妖门主脉清白无辜。那冤死的孩童该如何交代？时机未到，大局为重。卿文言已死在刑堂。卿文义儒雅的面具瞬间崩碎，杀意滔天。离开皇宫后，慕天在雪氏药庄外遭遇光风霁月女杀手的伏击，虽被其诡异的视觉屏障逃脱，却也救下了恢复修为的王琦与林伟。三人来到学府门前，正撞见不可一世的卿家大少卿莫寒。卿莫寒厉声下令围杀，却被王琦二人轻松击溃。慕天身形如幻，指尖剑气瞬间在秦莫寒脸上留下一道深可见骨的血痕。秦莫寒，这一道剑痕是你的荣耀。秦莫寒羞怒交加，狂喷鲜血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慕天信步踏入学府。慕天步入学府大堂，雪千明早已迎候在此。凌云是猪。慕天洒然一笑，并未纠结这句戏言。雪千明谈及局势，神色冷静的透底。秦皇并非惧怕卿家，而是在等一个机会。他直言雪家已答应与卿家合作炼制更强的血丹，实则是为了里应外合。慕天心中微沉，他深知卿家家主卿文义绝非易事，这场博弈胜负犹在天命。如果你非要跟着一个人，那就跟着我吧。傍晚，慕天带王琦与林伟回刑堂登记，正式收编二人为上刑卫，并加入天阁。刚出刑堂，李门龙司李一浪便阴冷现身，带李乾坤发起龙劫之战。天阁若怕，就地解散。本龙首应战，天阁若败，天阁解散；李门若败，李门解散。李一浪怒极出手，人王五重的狂涛之气汹涌而至，慕天却连眼皮都没抬，周身20道龙印齐鸣，元力瞬间暴涨至第0级。哇！一道冰霜剑刃如毒蛇吐信，李一浪甚至没看清招式，整条右臂便齐肩而断，惨嚎声响彻长街。你连死在我手里的资格都没有，滚回去告诉李乾坤，要战就来刑堂立生死约。当晚，慕天在龙寺小院闭关，神魂沉入地魂圣印，开始修炼太古祖龙5技冰仪7诀。一夜冰封，他的气息愈发冷冽锋利。慕天，滚出来！你可还记得死在你手里的花不易？面对铁塔般的壮汉，慕天面色平静，甚至带着一丝挑衅。我叫花月荣，花不易是我哥。慕天，你敢承认人是你杀的吗？我确实杀了个吃人皮的畜生，不知是不是你哥？花月荣暴怒，周身黄沙狂卷，如沙尘暴般拍下。慕天催动冰仪之气，周身覆盖诡异冰晶，竟在人王巅峰的一掌下纹丝未动。冰之盾果然强横，趁我没动怒，滚！区区通神5重也敢威胁我，死吧！夜阑卧听风吹雨，铁马冰河入梦来。冰雪骏马踏碎黄沙，花月荣惨叫着倒飞而出。他挣扎起身，
还想仗着大秦暗卫的身份保命。慕天却像看白痴一样看着他。你凭什么觉得你能活着离开？寒芒掠过，花月荣首级落地。随后，慕天在去找苍山羽的路上，偶遇正在练剑的白衣少女秦瑶。慕天一眼看出其落英剑诀的瑕疵，随手折之为剑，以基础9式将秦瑶引以为傲的皇室剑法破得体无完肤。秦瑶从震惊到折服，美眸中泛起异样神采。杀我师弟花不义，必须偿命，还要苍龙学院割让狩猎场赔罪。对，谁动慕天，先从我尸体上踏过去。花不义死有余辜，苍龙不需要给任何交代。送客，南宫奇，你会后悔的。风暴并未平息，冷森此时现身拦路，低声传话：师尊钟意涵找你，关于天境太荒血脉。寒云殿内，钟意涵面色憔悴地道出觉醒天境太荒血脉的3大条件：第一，需血妖族血脉为引；第二，需冰火双极属性的赤焰冰莲；第三，需布下9项元阵对抗天罚。无论多难，我都要救洛熙。却被李门龙首李乾坤截住。李乾坤感受着慕天通神5重的雄浑气息，杀意暴涨。短短月余，你竟成长至此，今日留你不得。李乾坤巅峰人王的狂暴金掌横压而下，慕天横剑格挡，冰夷7绝顺势爆发。砰！慕天倒退数步，嘴角溢血。李龙首，欺负新人算什么本事？我陪你玩玩。慕天与楚昆仑再度比拼，风魔枪化作惊涛，昆无剑冰龙与水柱合一，竟将金光巨影硬生生击退。好狗不挡道，想走，晚了。重瞳开启，神魂冲击令李乾坤瞬间失神，绝代昆吾裹挟着焚尽一切的烈焰，一剑穿心。噗！李乾坤甚至没来得及惨叫，便灰飞烟灭。他以下犯上偷袭掌刑，死有余辜。随后，慕天直奔雪氏药庄，从雪无后口中得知，试验冰莲竟藏在苍龙学院的禁地修罗场。那是洛熙唯一的希望，刀山火海我也得闯。然而，镇尸公会的王安东已带着4阶元阵卷轴，在学府门外布下了天罗地网。慕天踏入镇尸公会的那一刻，王安东面色狰狞的大笑。慕天，进了这大门，你就别想活着出去。随着他一声令下，公会大厅的玄铁重门轰然关闭，虚空中无数元阵如潜伏的凶兽般苏醒。这就是你们的依仗，可惜这些阵法在我眼中满是漏洞。4名青衣武者化作残影袭来，身法与阵法契合无间。慕天绝代昆吾随手一挑，剑锋精准刺入阵羽。哗！阵纹瞬间逆转，狂暴的元力反噬而回，冲在最前的武者惨叫一声，如断线风筝般撞碎石柱。你竟然能控制我们的阵法！是月贤侄，难得你还认得老夫。前辈与我有知遇之恩，但慕天杀我爱徒花不义，此仇不报。我这是岳会长颜面何在？石月，你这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杀徒之仇，我一肩背负。今日天王老子也救不了你，杀！10几名地灵境黑衣武者瞬息而至，在大阵加持下，每一击都堪比天玄境。慕天被逼得步步后退。就在生死关头，高空中一股凌厉剑意穿透重重阵法屏障，在慕天周身化作剑盾。独孤一风，南宫奇，你们苍龙学院当真要为了这小子与我公会开战？慕天是我朋友，动他，问过我的剑没有？
既然不讲道理，那便杀个干净。13正位现身。穆天不仅不退，反而逆流而上，任由狂暴元力撕碎祖龙之鳞。他在找死吗？镇卫之首怒吼，一掌拍下。找死的是你们！剑冰火龙形剑影横扫而出，13正位的合击瞬间崩解，血雾在大厅内凄厉爆开。石月看着那尊浴血魔神，眼中的杀意终于被极致的恐惧取代。冰火剑影一瞬而过，大厅陷入死寂，13正位之首瞬间殒命，尸骨无存。接下来，轮到我出手了。剩下的正位被仇恨冲昏头脑，不顾石月的嘶喊，疯狂扑向穆天。然而，失去镇守的他们如待宰羔羊。穆天身影不变，绝代昆吾每一次落下都带起一片血雾。眨眼间，威震大秦的13正位全数覆灭。穆天大人，饶了我吧！你想让我饶你，可我偏不饶。3日后，身体恢复并突破至通神7重的穆天，为了寻药救洛熙，毅然踏入煞气冲天的苍龙修罗场。小子，吃人是这里的规矩，不吃人就等着被吃。老大在上，我老万这条命以后就是您的了。从万成堂口中，穆天得知了修罗场有来无回的真相，凡入此地者必生修罗煞气，离场即受反噬。有来无回，我倒要看看这修罗场藏着什么秘密。就在此时，他体内修罗煞气与谷中血腥气共鸣，气息竟再度暴涨，轰然突破。穆天体内气息如龙，在修罗煞气的灌注下，竟瞬间实现连续突破，直达通神9重。万成堂惊得目瞪口呆，这速度简直非人。两人走进山谷深处，却见万成堂先前的几名跟班已化作冰冷的尸体。穆天重瞳闪烁，冷笑提醒：这些尸体里暗含杀气，是诱敌的鱼饵。话音刚落，两道黑影掠至巨石之上，正是凶名赫赫的黑风双煞胡黑海与螺旋风。螺旋风见穆天只是个通神9重的杂鱼，满脸轻蔑，随手一掌拍出，轰然巨响中，穆天绝代昆吾出鞘，竟轻而易举碎开了足以轰杀人王强者的掌势。这小子诡异。螺旋风收起轻势，紫色元力化作无数毒蛇缠绕而去。穆天身形如电，冰仪龙气护体，一剑双寒14州，竟在交错间生生刺瞎了螺旋风的一只眼睛。惨叫声中，螺旋风彻底狂暴，地灵1重的威压全开，紫色狼头咆哮砸下。穆天硬抗一记重击，口喷鲜血，却笑得邪异，众同一死，死锁定对方右肩半寸的死门。死吧！穆天不退反进，祖龙圣甲瞬间覆盖全身，剑锋化作一道寒芒，精准刺入死门。螺旋风甚至来不及兽化，便生机断绝。胡黑海见状不再观望，直接施展禁忌秘术，化身为3米高的独角巨蜥，力量直逼地灵5重。穆天顶着排山倒海的压力，再次强开天劫之力。绝代昆吾黑芒大盛，他在巨蜥冲撞的瞬间，看穿了其脚下3寸的破绽。天劫开，黑暗冰刃带着毁灭气息贯穿死门，独角巨蜥哀嚎倒地，变回人形的胡黑海满眼不甘地咽了气。不，战斗结束，穆天力竭昏厥，万成堂在杀心与良之间挣扎，最终自扇耳光压下歹念。待穆天醒来，万成堂已将战场打扫干净。穆天看着2具地灵强者的尸体，在尸身上刻下7星原文，以暗属性元力提炼出纯净的修罗煞气。随着煞气入体，穆天体内的人王屏障开始剧烈震动。黑暗龙影咆哮着撞向那道最后的枷锁，咔嚓一声脆响，那道困锁穆天许久的屏障，在4股狂暴力量的合击下轰然崩碎。人王之气如决堤洪流冲刷百脉，
穆天头顶竟升起一道100米之高的黑暗气柱，直插云霄。人王气柱100米，老大的天赋简直旷古烁今。看了这么久，滚出来聊聊。黑影闪过，围猎区顶级猎手无脸病鬼现身。他身法诡谲，鹰手暗袭万城堂，穆天绝代坤无横扫，至正至阳的五阳龙气瞬间斩断阴气。真正的无脸病鬼，是你们两个吧？两人联手施展黑红毒蛇劲，穆天却冷笑一声，剑气如汪洋大海横推一切。饶他一命。苦海冰火岛有赤焰冰莲。语毕气绝，鬼新娘亦自爆元脉追随而去。穆天慨然长叹，将这对亡命鸳鸯合葬。为了冰莲，穆天直奔苦海。进入外围丛林，气温骤降，无数冰锥如箭雨袭来。老大，这林子不对劲。进了我的寒狱之网，地灵五虫也得死。轰！炽烈火焰以穆天为中心疯狂炸裂，方圆1000米丛林瞬间化为焦土。你到底是什么魔鬼？我不杀你，是因为我需要一个土属性的帮手。帮我，我为你解决折磨你3年的修罗煞气。他掌心托起一尊圣洁白龙，在那如神迹般的光属性力量面前，冷和眼中的嘲讽终化作颤抖的臣服。踏入苦海的一瞬，刺骨的阴寒与浓烈的血腥气扑面而来，这片漆黑的汪洋仿佛能吞噬一切生机。林霍冷笑着拦住穆天一行：擅闯苦海者死，除非你帮我杀一个人。为了寻找赤焰冰莲，穆天随林霍深入鬼谷岛城寨。大堂之上，鬼谷岛主林玄霸正对着一名白衣面具男子卑躬屈膝。那男子周身煞气如渊，被尊称为七公子。穆天，杀了他，我就带你去冰火岛。当夜，面具男子竟如鬼魅般出现在穆天房中，缓缓摘下面具，露出一张布满苦灵、白骨森森的惊悚面孔。穆天，好久不见。冰火岛早已是荒墟，帮我夺取骁龙魔骨并格杀苦修罗王，我便将冰焰雪莲拱手送上。翌日大堂，林玄霸试图反抗，陈七却展现出凌驾于地灵境之上的血杀之力，隔空将一名地灵强者生生捏爆。血雾喷溅中，林玄霸肝胆俱裂，颤抖着拍碎主位黑翼，取出一柄形似巨兽脊骨、毫无生气的古剑。陈七狂笑着握住魔骨，反手一挥，血色剑芒瞬间将求饶的林霍斩成血雾。他将魔骨掷向穆天，这把剑归你了，去替我杀了那个老怪物。魔骨入手，一股如万载寒冰又如熔岩喷发的狂暴力量瞬间冲入穆天体内。王八蛋，你骗我！陈七冷笑一声，手中魔骨黑芒喷吐，竟如切豆腐般将林玄霸连人带招劈成2半。正好，用你们父子的血为魔骨开封。刹那间，一股摧枯拉朽的气浪将整个鬼谷岛大堂震成废墟。穆天稳稳接住掷来的魔骨，体内数千龙印轰然共鸣。吼！一声太古龙吟响彻苦海，穆天背后竟显化出巨大的苍龙虚影，太古蛮荒之气君临天下。修为在这一刻疯狂攀升，人王1种、5重，直至人王9重巅峰。不仅如此，盘古、太一、黄金3系龙印同时解封，600道龙印之力让穆天此刻的战力直逼天玄。与此同时，远在苍龙学院秘密冰室的白长生猛然睁眼，一口鲜血喷在冰墙上。穆天，谁让他去修罗场的？事情已经发生了，韩九和，快去通知龙刺所有人，不惜代价也要保住他。陈七，你难道真是骁龙魔主？
看来我的罗刹转生要提前了。翌日，穆天与陈七踏上白骨环绕的苦天岛。大殿之内，数百名修罗卫扶阶而出。陈七猛然摘下面具，露出千疮百孔的罗刹面庞，取出一根森白骨笛吹响。罗刹鬼笛，穆天，护住我！海天同流一剑焚。老三老四缠住魔主，老五老六随我杀陈七。老五化身双翼巨虎狂扑而至，穆天眼中怒焰重燃，背后盘古封印瞬间展开，速度快若流光。找死！剑气如狂，穆天背后盘古封印震碎虚空，骁龙魔骨划出7粒红芒，将化身巨虎的老五当空腰斩。老六见状目眦欲裂，燃烧血脉化作雷霆之网笼罩而下。穆天冷漠低喝：“甲午剑鸣朝日月！”魔骨震颤，雷网应声而碎，老六瞬间陨落。上羽惊骇欲绝，联手老三老四布下气息共鸣的杀阵。穆天浴血而战，任由老三老四的重击落在身上，却借势将绝杀一剑指向上羽。以血凝印，化蛇天族。穆天咆哮着挥出数十米血色巨龙，将上羽引以为傲的伪魂印彻底粉碎。这位修罗王义子当场尸骨无存。老三老四胆寒想逃，却被流星般的剑芒精准穿心。穆天持剑立于苦修罗王身前，陈七阴冷地吹响罗刹鬼笛，亲手终结了这位视养子为容器的畜生。结束了。穆天冷笑看向虚空，三位看了这么久，该现身了。即灭，到3位修罗王踏空而出，眼中尽是对骁龙魔骨的贪婪。即修罗王以第一速度瞬移夺剑，却被穆天重重锁定。绝代昆吾出鞘，瞬间削断其一指。你是穆星辰之子，三王认出绝代昆吾，杀机暴涨。灭修罗王祭出真正的灵魂惊魂印，如万丈山岳压顶。穆天双剑齐出，却因境界差距被震得气血逆流。危急关头，陈七竟挺身而出，以肉身硬抗魂印，双膝崩裂倒地。穆天，这一命还你！陈七的惨状彻底点燃了穆天的怒火，他仰天狂笑，体内数千龙印共鸣，竟在压制中强行突破地灵境，天际云层撕裂。100米苍龙之魂俯冲而下，灌入穆天体内。百川归海纳千秋，穆天融合6道龙气，骁龙魔骨爆发出尽是剑吟，一剑横扫，3位修罗王如断线风筝般吐血横飞。三王奄奄一息，道出修罗场竟是唐北明设下的巨大墓地，而苍龙之魂便是开启末日的钥匙。3日后，陈七伤愈并吸收修罗王残力，突破灵魂境，将冰焰雪莲递给穆天，该让方家血债血偿了。该让方家血债血偿了。陈七走出修罗场，一双阴厉寒眸透着刺骨杀机。刚踏出禁地，李一浪便带着苍龙6门的精锐倾巢而出。方门龙首方逸尘、王门王长杰、苗门苗八义等5大龙首成品自行围杀，最弱者也是人王修为。穆天冷眼扫过，好大的阵仗。陈七却没废话，灵魂境的修罗煞气如飞潮般瞬间爆发，死死锁住方逸尘。除了方家，滚！狂妄！陈七双瞳一颤，煞气化作修罗巨手，虚空传出凄厉闷响，血光冲天而起，5门联军竟被瞬间碾碎成血雨。方逸尘惊骇绝，陈七却已化作一道血影直扑方家而去。安如意此时匆匆赶到，神色焦急地拉住穆天：“快，随我去见先生。”雪氏药庄16层，穆天推门而入，瞬间愣在原地。英雄之后，请受老夫一拜。白长生待穆天直抵万峰之巅，碧落之穹，万米高空，罡风如刃，虚空裂开一道狰狞的天之痕。
穆天，看清了吗？九州之外并非世界，而是一个巨大的封印牢笼。我们都是圣龙古都圈养的囚犯。你父亲穆星辰曾孤身在此挡下万道天劫。穆天心头狂颤，众瞳洞察到裂缝深处的封印气息，真相残酷如冰。修罗禁制即将崩塌，圣龙古都大军将至，这是唯一的希望。天眼9象大阵。白长生递出一张古图，南柯等阵法宗师研究数日无果。穆天接过阵图，重瞳神魂全开，陷入玄妙悟境。半日后，他全身湿透，却在纸上挥毫而就。南柯看清破解之法，惊得险些跪倒。阵道神化，半日破7阶元阵，老朽拜服。时间紧迫，禁制仅能支撑10日。穆天重返行堂，楚昆仑、楚清霄、17等天才齐聚。穆天目光如电，要在其中挑选9名护法，共同逆天改命。一名白衣男子云九霄傲然走出，冷冷盯着穆天。就凭你也配挑选我？云师兄，你曾救过洛曦，我代表他向你道谢。穆天神色坦然，言辞恳切。道谢？你这是在羞辱我！你不配选我，除非打赢我。穆天眉头微皱，骁龙魔骨沛然出鞘，轰然一声，地灵境威压如万丈狂澜，横扫全场，虚空竟隐约塌陷。云九霄瞳孔骤缩，只觉面前少年化作顶天立地的魔神，而自己渺如蝼蚁。砰！众目睽睽下，这位苍龙榜魁首双膝一软，重重跪在穆天面前，青石地板崩碎如粉。还有谁不服？9天后，苦天岛上空，天眼9象大阵如璀璨光球悬浮，洛曦闭目伏于阵眼，南柯等阵师全力催动，大阵轰鸣。禁卫军，杀！阵内，洛曦的天境太荒血脉骤然觉醒，狂暴冲击力如江河决堤，冷河、君子和接连突袭，大阵摇摇欲坠。勾陈、太一、七煞、天焰、龙印全开。此时，一道黑芒破空，死亡涟漪所过之处，1000名禁卫军瞬间化作血水。光尊现身，容貌妖冶如女，眼神却冰冷刺骨。白长生，你还能挡几招？话音刚落，天际裂开狰狞鸿沟，金色灵舟破云而降，黑衣堂北冥负手而立，周身虚空因承受不住其威压而不断崩塌。白长生，好久不见。天际裂开狰狞鸿沟，金色灵舟破云而降，黑衣堂北冥负手而立，周身虚空因承受不住其威压而不断崩塌。白长生，好久不见。穆天死死盯着那张刻骨铭心的面孔，体内龙气因极度的愤怒而疯狂沸腾。穆星辰的血脉成长得比预想中快，但终究还是太小看本龙主了。白长生指尖凝聚东皇意志，嘶吼着破空而出，却仅在唐北冥脸上划出一道浅痕。金龙卫，杀光他们！惨叫声瞬间连成片，独孤一峰被金龙卫瞬间腰斩。穆天一定要赢！危急时刻，雪千明解开封印，化作青年形态，神魂巅峰修为横扫全场，暂缓颓势。大阵内，穆天在鬼王玄冥氏舍命相赠的2道苍龙之力冲击下，修为强行跨入神魂9重。他接住洛曦交给南宫奇，反手一掌将拦路的光尊拍成血雾。穆天，你额上的9级死印，才是本龙主送你的最后大礼。我服你祖宗！唐北冥正欲降下致命一指，穆天额间竟喷薄出碎裂死印的绝世剑气。唐北冥，我的儿子你也敢碰？父子神魂合一，
穆天双手各持绝代昆吾与骁龙魔骨，百千万剑斩灭诛。唐北明那号称无敌的幽冥龟元气如纸糊般碎裂，身躯在惊恐中崩解血爆。这位横压九州的龙主就此烟消云散。